我们在这里特别要请农委会主委以及副主委，也就是这几天三天十场的公听会，第一个公然的说谎，不敢讲出核灾两个字，用日本食品输台就魂骗过关，政府带头说谎，这个政府是欺骗人民的政府，就好像管碧玲委员说的，这是一个诈骗集团的政府。我相信啊，在场所有的民进党委员今天为什么不肯站出来捍卫呢？所有2300万人的健康，就是你一纸日本给的这个报告就能够让所有百姓来牺牲他的健康吗？今天审的是农委会的预算，在没有确保农民权益的情况之下，我希望一定要确保农民的这个权益，因为我们要捍卫2300万的健康。大家都知道日本核灾区，我要跟大家报告，也就是因为福岛核电爆炸，福岛这两个字你非常熟悉，但是整个核灾区域包括群马、千叶、茨城、立木，你是不熟悉的，所以就算它产地标示你还是不了解的，所以非常清楚的，政府意图不轨，也就是要强奸民意。今天啊，民进党已经背离民意了，捍卫2300万人的健康是我们应该要共同不分蓝绿共同要坚持的。所以今天我觉得主席非常英明，可以让我们讲几句话。所以呢，我觉得黄伟哲啊，我们的政委们要掌声一下好不好？给他拍拍手。而且呢，我也希望你第一个要联署，联署，而且要像涂景哲一样，马上配合该县市的议会，绝对严格禁止。好，谢谢张委员。日本核灾食品进入他该县市。接下来，因为那我们应该要禁止日本核灾食品进入台湾，你说好不好？好。接下来我们请会议询问哈，因为有几位非本委会委员会询问。首先，先请陈怡明委员，时间两分钟。好，主席，好，各位委员，首先呢，本席严厉的谴责农委会在这一次福岛核灾食品进口的一个立场。本席在昨天办公室曾经有要求农委会要提供有关这个日本核灾食品完全禁止进口的名单。今天我们收到贵会的记证，林家荣先生给我们的资料说，有关日本核灾食品完全进口的产品中有无稻米与鲑鱼肉类食品，这些请洽主政单位卫福部。本席要在这边说，其这件事情不是是农委会跟食药署共同在开会共同在制定名单的吗？你们今天竟然连到底禁运的名单有哪些，有没有稻米，这个关系到我们以农立国的台湾都搞不清楚说不明白，这个记证应该下台。更不要讲说在上礼拜卫环委员会要求要开20场公听会，是民进党的委员把我们错成10场公听会，我们要求10场公听会好，北中南花东要好好的开，每个周末顺序的开，3天内就给我开完10场公听会。在南部高雄的农会陈吉仲副主委在那边跟我讲什么，我说今天你只有一个专家来，这个专家还不是辐射生物学的专家，你跟我回答说台北我们有更多专家，所以你是藐视我们南部的乡亲吗？派一个人来糊弄的这样子开一个公听会，最后留会，其实农委会负责的5场公听会都乱七八糟，没有邀请好的专家学者来参加，像这样子蒙混过关的一个公听会的执行，是在糊弄我们吗？所以在本席在这边严厉的谴责农委会在这一次的态度里面敷衍塞责，完全没有保护我们农民，更不要讲说全民的健康，就一个稻米鲑鱼在这福岛核灾的5县市会不会禁止他们来都搞不清楚，说不明白，
包括像在美国的 FDA， 连稻米都列为第一项禁止14个县市入尊重你，你也希望输入这个美国 的一个第一个品项。请问到底在台湾稻米辅导实验室会不会禁口？请客智恩委员说不清楚，讲不明白，所以本席在这边严厉的谴责我们农委会。谢谢。关你什么事啊？我不是跟会议询问，这个是本委员会，这当然关我的事啊。好，你是这个委员会，你是来作秀的，关你什么事啊？你认真来，什么会议算吧？来，请柯文。好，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好了，请尊重发言人，好不好？我要开始讲话了，好。来。是，谢谢，好。好，谢谢各位。好。主席，我可以开始发言了吗？我可以开始计时了吗？好。好，谢谢各位。我想不管是会议询问或是程序发言，我想我们大家每个人都要表达一个立场。我想今天第一次到经济委员会，我要面对我的乡亲，我们的曹主委，这个曹县长，我们曹老师。曹老师，真的过去你在对屏东的一些贡献，我给你非常大的肯定。那我想今天我们用柔性的一个诉求呢，我相信你能够感谢我们屏东这一个所谓的农业县，大家对于这个食品上面安全上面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期待啊。那我想今天呢，为什么把一个这个食安的问题变成一个治安的问题啊？其实它完全反映出全民对于这样的议题是相当的惊恐的。我想呢，我们都说数据会说话，那我想我不用这个所谓的辐射食品到底对人体的这些数据，我们就来看看在我教文里面呢，我们有关在这个原能会里面的核能所里面的它的辐射侦测的这样子的一个机构当中呢，今年它所编的预算是99万，到底能够对我们全台所进口的这些的辐射食品做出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安全的把关？基本上面呢，从过去来现在的话，它每一年它其实能够检测最多的食品的量大概是15000件，那一般来说大概是介于11000到13000。那我想大家非常的清楚，从日本进口还有从其他地方进口，我们的食品的产量是完全高于这样的一个水平。那如果政府有望要来对于免除全民的一个所谓的疑虑的话，我想在这个经费上面就已经非常的清楚，所以显然我们并没有准备好要来这个时候来开放，特别是全面对于全民有疑虑的这样安全的一些地区。所以我个人认为说，不管从公听会的举办，还有从各位这个在预算的一个审查方面，我们并不是没有考虑到整个全台湾整个国际的情势。很多自由贸易的确我同意需要有相对互惠的一个原则，但是我们只是提出来，在此时此刻，在我们很多的赋能，在我们很多的安检，在我们很多的动动的措施没有完全 get ready 之前，是否可以给我们全民一个更宽广的一个空间？我想这才是一个负责任的政府所以应该做一个负责任的政策。以上，谢谢。好，谢谢柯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徐淑华委员。谢谢主席哦。我想这个食安呢是蔡英文总统在选前非常重要的政见哈，他在8月底的2016台湾食安的安全高峰会，他还特别提到要提高我们国安食安的预算。那林权院长也说要让食安成为我们台湾的骄傲。那蔡英文在苹果专访当中，他特别提到，我们现在是有权力的人，我们更应该要有耐性。如果失去耐性，社会会累积更多的冲突。可事实上，我们从这3天10场的公听会当中，我们看到民进党政府并没有所谓的这样的耐性存在啊。那现在呢，我们看到蔡英文总统昨天还特别震怒，说要加开公听会。我在这边，我要再提醒一下民进党政府啊，这10场的公听会当中呢，办了很多是跨县市的，但是地点的选择事实上让很多跨县市的乡亲完全没有办法来参与。所以我在讲说，如果说要再办理这种
公听会的话，我们要求一定要在各县市一定要召开，不能够办理这种没有事前来告知，而且让很多乡亲要疲于奔命。再来，我要请教曹主委，您刚刚说食安如果是这个安全的，你一定会食用，你也会开放。但是我要请教，如果你现在还是县长的话，你会维持你现在原有的口供吗？我想在这里要提醒民进党政府，就是说我们上任之后，全国的食安是我们最重要的，我们全民也非常的关注。而且我们在更多的这个到日本去考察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韩国人家是用非常高标准，同时呢到海底去取了很多的深水，可是我们台湾呢竟然只是到了市场去看一看，我们竟然能够用肉眼我们就能够看出这个有没有问题。我想如果我们的侦查的标准是如此的草率的话，你要如何要说服我们全国的百姓食安的问题我们可以放心，日本福岛的食品我们可以安全的食用。我想在这里要再提醒蔡英文政府哦，现在如果要加开公听会，只是用这么草率的方式，事实上已经不用开了。这十场的过程当中，你都听到了全民反对的意见，我认为不需要再召开公听会了，我们就全面禁止日本的福岛食品。谢谢。好，谢谢徐委员，接下来请王玉明委。主席、各位委员，大家好。今天陈吉仲副主委坐在这边，他在卫环委员会本席质询他的时候，你敢不敢保证，你将来开放这一些福岛周遭的县市食品进来之后，没有一样会含有这个辐射食品？他说他可以举双手保证。我在这边告诉各位，这样的双手保证是空口白话，是空头支票。为什么？第一个，我们现在对于日本福岛周遭县市，他们到底这些食品有没有含有辐射？请问有我们中华民国的官方的检验吗？没有，完全仰赖的是日本官方的数据，完全相信日本政府的说法。这样子台湾人民会安心吗？我们的政府在源头没有抽验把关。第二点，进到我们的边境之后，陈吉仲副主委，你知道我们现在边境的查验人力有多吃紧吗？我们只有69名人力要查来自世界各国的产品，不是只有查日本的产品。您这样的开放，为什么您可以保证不会有任何一件辐射的食品流到市面上来？这个是空头支票，空口说白话的一个保证。我们边境人力查验不足，这是铁的事实。另外一点，我们跟日本有任何司法互助的协定吗？根本就没有。去年才发生的伪标事件，我们有对日本相关的厂商做出任何的救责吗？完全没有办法。昨天本席主持朝野协商的时候，法务部代表已经说了，我们根本没有办法对日本的厂商就责。这三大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根本都没有能力解决，也都还没有做好准备。为什么农委会可以这样信誓旦旦地说可以开放，而且不会有任何一件辐射食品流入市面？这样的保证完全没有依据，大家也不会相信。所以本席再次强调，今天是省农委会的预算，但是农委会一意孤行，想要开放日本福岛周遭四县市这些产品进来，这是涂害国人的健康。最新民意有74%的民众强烈反对，苹果日报昨天做的调查还高达76%。我希望在座各位都是民意代表，在捍卫国人食安的立场上，我们一定要严格把关。好，我跟你讲哦。好，接下来请李彦秀委。我做正式的会议询问哦。我觉得从这两天媒体上看到，包括我们现在仍旧要禁止福岛等5个县市的核灾食品，但是不管是水果，不管是日本的食品，现在其实都还充斥在卖场
百货公司的超市等等。我觉得现行的管理，在现行我们限制舞蹈五个县市都完全禁止之下，农委会的管理就已经是哩哩啦啦。未来如果开放的话，我们如何能够信任这个政府的管理机制？蔡英文总统这两天情绪非常的多，前两天为了劳工的议题眼泪泛光，昨天又看到他震怒了。震怒的是为什么黑道可以进入市场公听会的会场？我觉得蔡英文总统应该仔细的去调查，到底这些黑道是谁派来的。但是我更遗憾的是，蔡英文总统只看到黑道，他没有看到民意针对这未来五个县市的核灾食品要进入台湾，民意的反弹到底在哪里？我再一次提醒农委会，我个人没有脑残。那一天，陈副主委在社福委员会，我要求十场公听会必须在周末办。我希望这十场公听会是让民众多一点参与，但是我并没有要求你连续三天办完。号称最会沟通的政府是这样办的吗？我没有要求你们三天办完，这是最会沟通的政府吗？我在这边预告你们农委会，如果你们执意要这样搞的话，如果对于目前市面上还充斥着五个县市的核灾食品的话，你们不给一个交代的话，农委会今年度的预算，我告诉你们，你们非常难过。好，谢谢李委员，接下来请江启臣委员。我们那个主席宣告赖世葆委员发言完之后，我们就截止登记了。那个江启臣委员发言完之后，我们截止登记，截止会议询问登记。好，谢谢主席啊。我们今天主委、副主委都在这边啊。我想主委、副主委这两天应该都有看报纸，也有看媒体。今天的报纸大概已经翻过一次了，这些标题啊。如果你可以找到说有一个标题说大家同意、大家愿意、大家很想赶快让日本核灾食品进来的话，那今天我们的会继续开没有问题。所有的标题都是斗大的，核灾食品出台，十五个县市 say no， 包括嘉义市带头表态，绿营九县市集结反对，这都是执政党的县市，还有74%，甚至苹果日报76%反对，甚至38%认为民进党实案是玩假的，伪标事件催生台日司法互助也还没有开始，但是绿营缺席协商，地方议会要求修自治条例，北高分提案拒绝输入，捍卫实案，这一些不是我们下的标，是媒体下的标。实际上就是人民心中的想法。另外，我们先不讲核灾食品怎么样危害我们的身体健康，光这三天的十场公听会，这个是史上最快速的公听会。为什么引起人民不满？程序正义也没有顾到，最基本的程序正义都没有顾，更何况要怎么样来顾人民的食安？还有人民的健康，这十场草草了事，草草了事就算了，你们还对外宣告说有效。如果对外宣告有效，那蔡英文总统为什么昨天要叫你们加开呢？而且还说那里面如果不完整的部分，你们还要加开，那是在打你们脸吗？再过来，其实像这一种照片啊，这一种吃被辐射污染的动物、植物。人体，你知道人民看到其实是非常害怕的，你不能保证说它不会发生。我想两位长官，你们绝对没有办法保证。欧盟的食安法最严格的，只要有潜在不确定风险的，其实我们都是应该马上禁止。等到这一些疑虑全部都去除了，这不是科学证据的问题。
很多东西你们之前也说过，没办法用科学证据来百分之百的证明。姜委员，所以在这个人民疑虑未去除的情况底下，你现在所做的只是在程序上做交代。我们接下来请高金素梅委员，在这边我们再一次表达强烈的反对。今天的议程审这个预算是没有意义的，我们要求赶快变更议程，叫农委会来报告。而且很奇怪的，这本来应该是卫福部要站在第一线，怎么最后变成是农委会站在第一线？到底背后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原因？请给我们说清楚。谢谢，请高金素梅委员。谢谢主席。本席呢，昨天啊，看到我们陈吉仲副主委在电视台的表演。副主委，我必须要在这边很慎重的告诉你，你凭什么代表政府其他的部会在电视上保证？而且你说你是一个政务官，你100%可以保证这些食品进来是安全的。如果不安全的话，你可以下台。你凭什么？人民的安全有万一吗？你下台了之后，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要向谁要啊？你只不过是一个政务官，汲取你自己的位置。第二个，你凭什么代表其他的部会在那边讲你不专业的事情？我是觉得这个政府急了，是不是？不要忘记一年前你们说什么话。而且我要提醒现在的执政党，不要刻意的把议题转向成政党对立，不要刻意的把这个议题转向为黑道，我们就真真切切的来检验你们以前说什么话。我认为公听会是一定要重开的，在2300万人民的食安议题上面，每一个人，每一个政治人物，每一个专家学者、人民团体，我们都要被检验。而且我要呼吁各界，我们如果重开公听会的话，我们理性严肃的来辩论，我们让某一些政客让他们的原形毕露，千万不要掉到他们说我们不愿意听他们的声音。其实这段时间我们听够了，我很怀疑我们的行政院长，你是中华民国的行政院长吗？还是日本的推销员呢？我也怀疑我们的各部会，你们到底是领我们中华民国人民的纳税钱，还是领的是日本人民的纳税钱？所以我在这边呼吁执政党，不要刻意的模糊焦点，想想你们一年前是怎么样跟2300万的人民说话，不要政策摇摆，不要把它推向政党恶斗，不要把它推向为黑衣人想要转移话题。今天我们谈的是2300万人民的安全健康的问题，绝对不可以模糊。好，谢谢高委员。接下来请戴世宝委员。主席，各位先进，本席其实以非常沉痛的心理来讲这个话。那么我们看到3天半10场的所谓的公听会，急急如律令，对照过去民进党在野的时候，要求也做了，福茂花了半年办20场的公听会，这3天10场是什么？各位，这不是黑箱，什么是黑箱？我们不知道这个政府在急什么，是不是急着出卖台湾人民的健康，要换取蔡政府的政治利益？我们强烈质疑，蔡政府跟安倍已经达成了若干的政治一个交换，这个交换要讲出来，到底是什么？没有讲的话，就是黑箱。而且我们可以在这里强烈的说，台湾人民的健康不能够用任何的政治利益来交换，健康是无价的。现在政府最喜欢讲的两句话，一个叫国际标准，第二个叫科学数据。各位，
这两个标准，道道地地就是糊弄台湾老百姓，道道地地就是欺骗小孩，道道地地就是扼杀人民的健康。因为民进党在野的时候，国民党也是提国际标准的，国民党也提科学数字啊。民进党那时候怎么讲？零检出，所以我们现在就有一个标准，就是民进党在野的时候所提的标准，零检出。如果讲国际标准，那么核四很多的项目也符合国际标准啊。我们大家为什么要反核四？要反核？既然反核，为什么让核灾的食品要进来台湾？只有一个，为了要夺取，为了要他的政治利益。即便他即使争取到了，让小英可以去日本访问，跟安倍见面，小英跟安倍见面，这样的政治利益，台湾人民也不愿意。谢谢赖委员，因为健康是无价的。现在请陈超明委。主席，各位列席的官员，各位委员，大家早，大家好。那站在这边，我觉得这世事多变化，让我想起当初要免黑牛进口的时候，我们执政党和爱台湾家委员把立法院整个封锁起来，将近一个月不能开会。他们那时标榜的主题说捍卫国民的健康，健康的时候不能去交换任何利益。但是到了今天，我们看到日本核灾的食品进口，第一个，它的程序正义完全不符合啊。那个尤其农委会，你们也要自我检讨一下。还有国际那个什么司长，他说要辞职被捂住，当初国民党执政的时候怎样被捂住的？那可以说是无法无天。那要请辞，请他赶快辞，不要借着请辞的名目想要升官。那最起码你要五天前的公告。各位，我们在场爱台湾家的，为你们想想看，三天半十场公听会啊，办的时候在那医院小小的地方，你为什么不敢选择县政府、县议会的所在地去办？偷偷摸摸，好像小人一样，说在程序正义上完全不符合规则。第二点，我也莫名其妙，报告诸位，为什么苗栗、南投、新竹县、新竹市、彰化县、屏东县为什么不办核灾食品的一个公听会？是我你那个血汗啊，是安怎？还是你屏东说你我主委讲的算话？安坐都在绿的地方办，蓝的地方都不办。健康食品没有男女之分啊。所以我常常讲了一句话，说你执政的时候，你前后不一样，昨非今是，今是昨非，选前坚决反对和那个核灾的食品进口，为了捍卫我们民众的健康。但是选后你马上急转弯，赶了公布安尼十几天，你都别搞懵个个，自我检讨一下。你们总统教的话，谦卑再谦卑。沟通再沟通，你们一点也没有做到这样标准，好啊。好，干不起啊，谢谢，谢谢陈委员。接下来哈，我们请徐贞卫委员，我们在徐贞卫委员、蒋万安委员、王惠美委员、廖国栋委员、陈明委员发言完之后，就进行处理，还有五位。主席好，就诚如刚才台下讲了，我们爱台湾，我们也爱国人，更爱我们所有2300万人的国人的健康。其实，身为总统，应该要护住我们这个2300万人的健康。有一丝丝的危险，有一丝丝的疑虑的食品都不能进口。礼拜一在花莲办的公听会，蔡总统说有黑衣人，但是我们想想，
在那里面有多少是退休的公职人员，有多少是我们的老师，结果在当场被说为暴民。我想在那里参加只是希望为自己来发一口声音，自己来发声，我不要有毒的产品来进到台湾，来进到我的餐桌上。所以今天我们的政府到底在急什么？有刚才有这么多的委员发言，有这么多地方没有办公听会，而且我们真的应该要诉诸所有的大众知道何时在哪里，时间地点在哪里要开公听会。所以在这里本席真的强烈的质疑我们是不是有什么政治的交换，以及现在对外的经济，我们的这个东进没有办法，西进没有办法走。您不要说东盟的十国十加一十加二，现在已经到十加六了，我们的外面根本走不出去。现在新南向到底南向到哪里？但是我们民生经济今天在二楼要审住宅法，又老屋建检，所以引起的民生经济的问题有多么大。我们总统不断地说谦卑谦卑谦卑，请听请听请听，但是到底请听在哪里，谦卑在哪里？一味的一意孤行，让所有的老百姓真的群而抗议。所以在这里真的公听会以及任何有毒的产品不可以进入台湾。谢谢徐委员，接下来请蒋万安委员发言，时间两分钟。主席，各位委员，我想今天啊，我可以还原一下当时上个星期一卫环委员会开会的情形。我们陈副主委在我们卫环做的专案报告，为什么会有这十场公听会？因为当时我们卫环委员会提了临时提案，最早我们是要求至少二十场公听会，二十场公听会至少。但是最后在我们行政官员包括副主委以及民进党委员要求之下，砍成只有十场。但是我们当时的要求是希望至少在北中南东加花莲能够扎扎实实的办十场，照着正常的程序来办公听会。但是没有想到上个星期四深夜，我们办公室才收到食药署的通知，星期五白天等于才发出公告，让一般的民众知道要办公听会。结果在隔天星期六连续三天办十场，我想这个完全不符合程序正义，这怎么可以算是扎扎实实的办十场公听会呢？我想副主委你心里非常清楚。我想当时农委会到卫福委员会报告的时候也讲了，我们未来的政策是从区域的食安管理变成高风险的管理，对吗？但是我们看到除了辅导，另外其他四县市我们区分高风险食品、低风险食品，高风险食品仍然不进口，低风险食品我们就会解禁开放。而到底怎么评断这个高风险跟低风险食品，包括我们农委会、卫福部都没有办法说清楚，民众怎么知道？你怎么来就什么是高风险食品、什么是低风险食品来做评断？完全没有办法答复。现在我们看到地方政府也都要求订定自治条例，已经引起广大的民怨。最后我要说，为什么我要求要司法互助？因为不管你做再严格的审查，只要黑心的进口商改标换标，我们是没有办法取得日本相关的证据。过去日本已经起诉裁罚三个日本商，但是我们的五家进口商最后都不起诉处分。为什么？日本因为没有司法互助，不愿给我们证据，所以未来会造成黑心商人侥幸的心态。我想这一点行政部门一定要说清楚讲明白，不然民众没有办法接受贸然开放。谢谢江委员，现在请王惠美委员两分钟。
如果说为了当总统牺牲人民的健康作为交换的条件，那干脆不要做也就罢了，这是当时赖清德的说法。我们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一个政府，这样的政府有点像诈骗集团，这是管碧玲的说法。民主进步党面对国人的健康是不分颜色的，它是没有党派的，这是陈菊的说法。我不知道说这三个说法到底还存不存在？难道我们真的要拿人民的健康去换来我们的一些外交，换来我们的一些相关的权利吗？值得吗？民进党过去口口声声说程序正义，什么叫程序正义？三天办了十场公听会，这叫程序正义吗？那为什么不敢在县市政府办？为什么不敢在学校的活动中心办？是想要暗度陈仓吗？那民进党呢？过去呢已经被我们民众呢过去已经被民进党教得很聪明了，这样人民真的能接受吗？再来，我们呢再来管看看，包括中国，它现在呢还有十个县市。包括韩国也有13个县，包括我们的，包括一些相对的国家，有7个或几个县市都是限制日本的东西来进口。那我们到底是在急什么呢？所以说，我们希望说，农委会，你们这次派人去，到底日本提供什么资料给你们，让你们觉得说这样的证明就能够安全无虑呢？那我们要农委会要做什么？农委会是要替我们去把关的。再来。我们呢需要先做专案，我们再来审预算。我们可以理解预算对于一个行政部门的重要性，但是我们更希望行政部门它能够发挥它的功能。农委会身为我们台湾最高的一个农政机关，理应要帮我们人民来把关食安，理应要替民众来解决疑虑。然而，我们从这几天来农委会的作为来看，农委会根本就是强渡关山，不管民意。所以，本席在这边表达强烈的抗议，也具体要求农委会针对开放辅导等5县市的农产品进行专案报告。共用1分钟啊。接下来，那个林德副委员跟廖国栋委员共用2分钟。啊，主席英明，谢谢。我想哦，这个辅导要开放周边的食品哦，我跟大家报告，全日本有47个县，那辅导周边一共包括辅导一共5个县，那为什么日本人这其他42个县他们稀释掉吃掉就好了，为什么一定要送到台湾呢？我们台湾是日本的殖民吗？我们是2点国民吗？对不对？蔡英文政府这样操作。全台湾的人都不能接受，绿营包括绿营，你看嘉义市，他马上就站出来反对，哦，这个哈，哦，没有男女之婚啦，而且日本有1亿多的人口，那凭什么中华民国台湾我们只有2300万人口，日本人不吃的要送给我们台湾人来吃？我请那个曹主委，你好好的深思考虑，你不能昧日昧到这个样子，用一夜权谈判。然后假一院前谈判，然后去真正要进口日本的食品，我想这是非常恶质啊，大家不能接受。来换廖国栋，大家眼睛很雪亮了。廖国栋，来我们的廖国栋。我想都是委员会，大家互相尊重一下。我刚才还没有讲完的话，我要再讲一次哈，这个。这个铀235啊，后续有2种核种，一个就是铀137，一个就是铀90。刚才我已经讲过，铀90啊，它的这个危害之深，各位从来没有想过，可能你们也不会知道，因为我也不是很懂。但是我们现在要讲的是，这个铀90啊，台湾完全没有能力侦测，台湾完全没有能力侦测，所以我要再一次的质问我们。那个陈副主委说所有的问题我来承担，不是蔡英文总统要承担吗？不是林权院长要承担吗？不是曹主委要承担吗？什么时候变成副主委要承担？你要承担什么？我希望有机会啊，让他们讲个清楚，说个明白。没有人可以承担的，因为那个是万万代代要承受的事。现在的会议主席先来承担，那现在请陈秘书委员发言。主席，
我想这个我们不容辐射食品进口台湾，我想这是台湾人的共识啊，不分朝野啦齁。但是我们这几天在开公听会，确实也遭受到黑衣人暴力的主导，这也是一个事实啦。那大家都很清楚，要求要开公听会是国民党提案的。那我们既然开了公听会，就是要听取大家的意见。当然公听会也有正反的意见嘛，大家一起来表述啊。那为什么要用暴力来主导公听会的进行？这是让人家这个匪夷所思。那我想今天至于什么时候那么要进口，当然中央政府当然会做一个最妥善的一个考量。那我们今天是要审查这个我们的这个农委会的预算，所以我们在这里诚挚的拜托我们所有我们的委员们哈，我来自嘉义县，是典型的农业县，我们非常期待的就是农民的预算，希望今天能够来审查，能够让他们顺利来通过啊，拜托大家哈啊，饶了我们农民吧哈，让我们农民的预算赶快通过吧哈，拜托拜托。拜托拜托齁，那我想我们人民的身体健康哦，大家都要一起来把关，先确保农民权益，我想先确保农民权益、哦、我想大家都很清楚，那个拜托大家齁，农民的身农民的预算让他顺利通过，拜托拜托齁、哦、那我要在这里补充主席，我想各位国民党的委员齁、哦、在前几天你们党团会议的决议里面已经很清楚了，告诉你们的同仁，就是说这个遍地烽火的策略，在这四天的发展，你们都已经初步达标了。所以我想，四天的这种辛劳，已经让大家了解到，哦，您的辛苦啊，啊，所以能够来啊，好、哦，拜托，好，哦、谢谢陈秘书委员，预算能够顺利哈、哦，来通过。接下来，日本食品进口才是真正危害台湾农民呐、啊。主席刚刚已经宣告了哈、哦，就是在那个赖世葆委员发言完就要停止发言登记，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发言都发言完了，我们接下来进行国民党的议案处理。那国民党议案处理，我们现在请宣读，宣读的时候我们来进行协商。贝林议程提案。至因近日有关政府开放日本核灾食品，国人有高度疑虑，拟建请变更11月17日议程，要求农委会应针对开放日本核灾食品进口进行专案报告，以维护国人健康。说明一，陈吉仲副主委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只需实施双重保证，不到核灾食品的食品安全。反黑箱，但是对保食安，开放保食安，一致报告之后如何确保输台日本食品安全？未来日本灾害食品出台就要大开放了，农委会为何不原则就是从原先的地区管制，反对改为风险管制，这是何其大的转变？这是因为过去民进党多少委员大声提出不可以开放制造灾害食品出来，如今呢全都默默是民众的权益在二，要应立即停止审查农委会预算，农委会应针对日本核灾食品出台阶段处理方案做妥善处理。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人力严重不足，如何应付未来的检验量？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台湾准备好了吗？民众一点都不清楚，就连这几天在各地召开的公听会都不敢把核灾食品的核灾日期标明出来。民进党分明就是有保食安，不说自己的话。核灾食品解禁，在边境游说的日程还是无比紧密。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到目前为止完全没有针对开放日本核灾食品进口做专案报告。农委会坚决反对核灾食品解禁，表示农委会表示是重要事项，完成报告。保食安，保食安，因此要求经济委员会因为出现一些议程，廖国栋口吻及张立善王惠美等宣传人，好，我们休息协商。保食安，保食安，休息协商。都有发下去了，都有发下去了。
讲听话啊，国民党要求要开的，啊乱啊，恁家己咧乱的。啊，无要求，敢就免开？这安全的问题，哪会用免开？好来，好来，来，来，委员长，委员长，耶，我回来了啦。好了，那个，你就这样继续进，这样进行啊，那个。我来跟他讲，阿平阿仔啦。无处理啦，我阿你讲啦，绝对有代志的啦。真的，这个非常严重。外口反弹很大啦。来什么管？明天来中央报告了。我要进来好了，可以吗？我们要处理啊！好，我们要处理啊！可以吗？明天专案，你讲好，你先宣布。他不要。他不要。我们不要。不要专案报告。本所有的人都不要。我不要专案。表决他的处理。专案报告有什么为难的呢？农委会这么重要，农委会这么重要，怎么可以农委会没有专案报告嘞？对不对？国人高度关注的议题，怎么可以不立即处理？对呀、这有急。主席，我建议审到十二点，我们陪你把今天的预算审完。对，你们的目的是要把预算审完，我们可以接受。但是实案的问题真的很重要，也应该要讲，对不对？对，实案的问题很重要，对不对？另外排，另外排。主席，我们可以放任。实案的问题很重要，我们择日再专案来做。什么叫择日？好，再来审是不是？什么叫择日？反正现在也还没有到，我们现在还是会加开公听会嘛，好，等到进来谈来不及了啦。好，好不好？那好。今天既然已经排定，就是我们要审查预算。多数强暴少数，除非啦，好不好？除非主委出来签切结书，不会开放进口，继续审查没有问题。国民党的委员，我们回归到议案本身。我们回归到过去你们讲的就好了。什么？刚才会议询问也询问了，好，阿武发言，发言这个一千。变更预算哦，1200多亿，我们希望我们在场有一个变更预算动议，信没哦？因为要排专案，我们不反对。好啊，我们找时间那个，我们请国民党的委员不要假借名义啊来做这个所谓的杯葛的一个动作啦。好啊，打开火胸啦。哎，我们今天没有杯葛你哦，我们今天预算照审哦，我们说真的哦。但是国人的实案不能够不处理哦，说真的。针对预算的，好好了，好了。我们没有阻挡预算，我们要审到半夜十二点，我们跟审完。明天安排，明天安排专案报告。明天安排专案报告。我们没有，绝对没有挡农民的预算。好，我们现在协商。今天审到十二点，绝对没有共会议的。国民党各位委员提变更议程动议，请问各位委员对变更议程动议有没有异议？没有。在场委员七人赞成，反对的六人，依然不通过。
我跟各位哪一些人反对啊？列出来，列出来，反对的全部列。日本核灾食品进口才是真正台伤害台湾农民。民进党的委员全部反对，专案日本的产品跟台湾农民竞争，难道你们不知道吗？清点人数怎么没有清点呢？几个？有啊，我刚刚有主席有宣告在场委员十人啊。刚才有宣告吗？有宣告啊。我们党团的可以发言吧？再次清点人数了，要求再次清点人数。你可以主张重新再来一次。总召，你要重总召，你要重复表决也可以嘛？清点以后重复表决。民进党到底是浊世心非还是？国民党重复表决啊！我们针对变更议程的动议。来，请问赞成的委员有几位？请举手。赞成，赞成。一位，两位，两位赞成。赞成，三位赞成。三个，三个。反对变更议程动议的，请举手。一二三四五六。这六个委员弃我们台湾人的健康。在场委员四位赞成，三位反对，三位。过半数，反对通过。开心立委。日本食品进口的进行。这个专案报告。看清楚是哪些人在背个整个的专案报告。民进党要让国人吃什么叫做福岛食品？那个福岛食品，对不起啊，太专制了。我想请国民党的委员，太野蛮了。我想请国民党的委员互相尊重一下哈。我们反对的是今天变更议程，变更议程是明天。变更我们不是，我们说的是明天。我们说的是明天。今天是一次会嘛？你到底懂不懂？你让我讲完嘛。第一个，完啊。第一个，我们反对变更议程。第二个，日本的所谓这些食品的进口，现在还没有完全定案。第三个，我告诉你，我自己是癌症的病人，吃什么东西安全，什么东西可以吃，什么东西不能吃，我比你们更在意。请你不要强加。加重什么？民进党要让大家吃核灾食品，民进党要让大家得癌症，没有一个政府这么丧尽天良的。我们没有一个人就是丧尽天良，就是国发会。如果为什么不可以变更？如果你们真的这么关心国人的健康，那你们应该让政府好好的开公听会，不要带黑衣人进入公听会。不要带讲啦，什么人怕人，什么人是贼，你们自己心里都非常的清楚啦。你们也很清楚，自己心里非常的清楚啦。袋子就叫袋子出来看，你们自己心里非常的清楚啦。民进党到底是浊世心非还是心非浊世啊？谁强奸台湾人民？谁长期是谁强暴台湾人民？谁要暴力？谁是暴力现场人民？谁是菜霸？谁是黑道？好，我们现在休息。在委员会里面啦，拿着麦克风骂民进党，其实他们心里才是最黑的那个人啊！我不用挑明的讲你的名字，但是你自己心里有数啊！不要给民进党扣帽子，不要给民进党政府扣帽子。如果不做二年啦，要认真的谈日本食品的话，请用科学数据检验。如果有，所以民进党做专案，请你们把科学数据拿出来。专案报告不用再检，哪里错了？哪里错了？专案报告不用再今天急着处理嘛？专案报告可以改天排嘛？我们有没有没关系嘛？你不要专案报告，叫农委会主委切结嘛？对不对？对不对？好了，不跟你们吵了啦，跟人家还那公也不好啦。你们去吵卫福部，你吵农委会干什么？莫名其妙。哎，农委会主导的，陈吉仲坐在那里耶。就是卫福部，都是农委会揽在身上的，吵农委会是莫名其妙。这是卫环委员会主管的议题，
那由我们来排很僭越，那我们会愿意在党团里面来协调，由卫环委员会去排，好不好？那这是他们的议题啦，不是卫环委员会，这是他们的议题。这是农委会不管农业，不管食品，这是两手策略，食品是两手策略了。卫福部排排专家，没有农委会的，我们卫福部在执行进口嘛，好，已经开在开公听会嘛，那再排一次那个专案报告，我们在党团里面会去协调哈。休息时间，休息。主席，主席不见了。不要乱跑嘞，我们要审嘞，我们要开嘞。开，你得放下麦克风来开。啊，你就变更议程一下就好了啊。今天就跟你讲，开到十二点也没关系啊，对不对？我们支持开到十二点了啊。啊，今天全部审完。好。我们又变成要做这个。我陪你。那个。拿这个比较好了。可是这里看你没有看棒，没有什么。很棒。来来，都是记者们过来。对呀，你应该知道。
好，我们现在开始继续开会。那我们宣读讨论事项哈，现在进行审查审，没有，现在宣读讨论事项哈。那我们请开始宣读，总共有761案，是。我们现在开始，现在截至目前为止761案，没有。好，那不管怎样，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宣读，宣读完之后再进行再处理哈。那要可能中午，那主席先宣告一下中午不休息，我们继续进行。好，那如果宣读不下去要换人了，不要，千万不要昏倒。106年度农委会税入二款罚款及赔偿收入。农业委员会384万6千元，林务局35326000元，水土保持局2070万元，农业试验所40万元，林业试验所40万元，水产试验所14万元，畜产实验所93000元，家畜卫生实验所无列数，农业药物毒物实验所10万元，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3万，茶叶改良厂1万，种苗改良繁殖场5万。桃园区农业改良场无列数，苗栗区农业改良场无列数，台中区农业改良场无列数，台南区农业改良场无列数，高雄区农业改良场无列数，花莲区农业改良场1万，渔业署及所属2437万3千元，植物防疫检验局及所属775万7千元，农业金融局50万，农粮署及所属311万元，三款规费收入，农业委员会2787万3千元，林务局1950元。水土保持局250万元，农业实验所310万元，林业实验所82万元，水产实验所2835万元，家畜卫生实验所3026万5千元，农业药物毒物实验所6502万6千元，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197万元，茶叶改良厂1117万1千元，种苗改良繁殖场102万2千元。桃园区农业改良场15万元，苗栗区农业改良场59万元，台中区农业改良场70万元，台南区农业改良场60万元，高雄区农业改良场30万元，花莲区农业改良场8万元，台东区农业改良场8万元，渔业署及所属1671万2千元，植物动植物防疫检验局及所属3亿1769万元，农业金融局24万3千元，农粮署及所属570万2千元。第四款财产收入，农业委员会570万元，林务局1亿4628万4千元，水土保持局42万元，农业实验所62万7千元，林业实验所27万元，水产实验所50万4千元，畜产实验所145万1千元，家畜卫生实验所32万6千元，农业药物毒物实验所10万元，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54000元，茶叶改良厂83000元，种苗改良繁殖场182000元，桃园区农业改良场34万元，苗栗区农业改良场18万1千元，台中区农业改良场21万1千元，台南区农业改良场204000元，高雄区农业改良场2万元，花莲区农业改良场9万元，台东区农业改良场2万元，渔业署及所属3938万3千元，植动植物防疫检验局及所属128万6千元，农业金融局83000元，农粮署及所属413万9千元，五款盈余及事业收入，农委会5亿7542万8千元，七款其他收入，农业委员会5390万元，林务局1亿2634万1千元，水土保持局454万元，农业实验所986万8千元，林业实验所728万8千元，水产实验所1348万7千元，畜产实验所404万8千元，家畜卫生实验所1438万3千元，农业药物毒物实验所120万元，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132万6千元，茶叶改良厂1085万6千元，种苗改良繁殖场148万9千元，桃园区农业改良厂182万4千元，苗栗区农业改良厂91万7千元，台中区农业改良厂374万5千元，台南区农业改良厂378万8千元，高雄区农业改良厂214万7千元，花莲区农业改良厂53万4千元，台东区农业改良厂165万9千元，渔业署及所属3660万3千元，动植物防疫检验局及所属80万8千元，农业金融局无列数，农粮署及所属1020万6千元。106年度农业委员会税出部分第19款第一项农委会部分，
农业科技研究发展153,949,200元，一般行政516,021,000元，农业管理344,940,600,000元，农业发展3,250,575,300,000元，非营业特种基金9,118,190,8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69,000,000元，地预备金6,267,800,000元，劳动年金农民服务津贴4,819,290,400,000元，二项林务局林业实验所4,102,600,000元，一般行政23,323,360,000元，林业管理7,140,000元，林业发展352,567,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无列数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三项水土保持局水土保持局实验研究3,255,000元，一般行政517,787,700,000元，水土保持发展44,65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600,000元，第一备金200,000元，第四项农业实验所农业实验研究6,3345,000元，一般行政5,052,900,000元，农业数位化发展4,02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无列数第一备金300,000元，第五项林业实验所林业科技实验研究1,093,939,000元，一般行政3,5975,500,000元，林业发展6,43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250,000,000元，第一备金200,000元，第六项水产实验所水产实验研究1,993,100,000元，一般行政3,3823,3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8,152,200,000元，第一备金200,000元，第七项畜产实验所畜牧实验研究2,4025,900,000元，一般行政3,8711,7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7,480,000元，第一备金200,000元，第八项家畜卫生实验所动物卫生实验研究1,95,236,000元，一般行政1,7563,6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1,5004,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九项农业药物毒物实验所农业药物及动及植物保护实验研究1,3430,100,000元，一般行政1,3536,900,000元，农药检验及登记管理6,030,600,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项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特有生物研究5,588,100,000元，一般行政1,7552,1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3,445,900,000元，第一预备金80,000,000，第十一项茶叶改良厂2,1417,300,000元，茶叶技术研究改良5,767,800,000元，一般行政1,5626,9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126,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000。第十二项种苗改良繁殖场种苗研究与改良8,691,800,000元，一般行政1,1393,600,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三项桃园区农业改良场农作物改良6,327,800,000元，一般行政1,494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126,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四项苗栗区农业改良场农业作物改良3,826,400,000元，一般行政1,054,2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820,000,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五项台中区农业改良场农作物改良8,500,800,000元，一般行政1,4283,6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820,000,000，第一预备金100,000元。十六项台南区农业改良场农作物改良9,914,500,000元，一般行政1,5069,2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无列数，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七项高雄区农业改良场农作物改良8,217,600,000元，一般行政1,2997,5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819,000元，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八项花莲区农业改良场农作物改良7,017,700,000元，一般行政1,1463,000,000元，一般建筑设备145,000,000，第一预备金100,000元。第十九项台东区农业改良场农作物改良4,300,700,000元，一般行政9,043,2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无列数，第一预备金100,000元。渔业署及所属渔业科技研究发展1,7906,500,000元，一般行政3,4469,500,000元，渔业管理23,7648,400,000元，渔业发展11,2200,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无列数，第一预备金114,000元。二十一项动植物防疫检验局及所属动植物检验防疫
防检技术研发2,8343,000元，一般行政6,8198,200元，动植物防检管防检疫管理9,07057,000元，一般建筑及设备820,000元，地被均1,500,000元，22项。农业金融局农业金融研发522,000元，一般行政1,0408,300元，农业金融业务1,9799,500元，第一倍均200,000元，23项。农粮署及所属农粮科技研发1,4997,500元，一般行政7,4492,400元，农粮管理12,3064,500元，一般建筑设备164万元，第一倍均100万元。宣读委员提案。农委会本部税出部分第一案，农委会及所属各单位首长特支费全数删除廖国栋等委员。第二案，性别影响评估计划减列569,100元，于冻结1/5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三案，业务费下委办费减列15%张林善委员等提案。第四案，业务费委办费减列1亿元张林善委员等提案。第五案，业务费委办费冻结50%张林善委员等提案。第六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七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减列3亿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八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冻结20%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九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冻结5%苏振清委员等提案。第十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下委办费冻结10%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十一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项下的跨领域整合型科技研发各以及国际农业合作2分计划各减列30%，于全数冻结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十二案，农业科技研究发展项下农业科技产业化冻结10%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十三案，第一目下奖补助费冻结2/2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十四案，第一目下奖补助费冻结1,000万元蔡培慧等提案。第十五案，第一目下开发新鲜犬只绝育技术全数删除荒废者等问题案。第十六案，第一目之下食品科技研发冻结1/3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十七案，第一目下为业务费委办费冻结5%邱志伟等提案。第十八案，第一目下农业政策与农民辅导冻结1/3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十九案，第一目下农业电子化冻结10%管碧玲等提案。第二十案，第一目下农业环境科技研发减列5,000万元张立善委等提案。第二十一案，第一目下农业环境科技研发减列10%张立善委等提案。第二十二案，第一目下农业环境科技研发冻结50%徐永明等提案。第二十三案，第一目下农业科技研究发展项目下业务费委办费冻结10%邱志伟等提案。第二十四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型科技研发减列10%张立善委员提案。第二十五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型科技研发减列3,000万元高志鹏委员提案。第二十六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型科技研发冻结1/2蔡培文等提案。第二十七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科技研发冻结30%王惠敏等提案。第二十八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型科技研发冻结1/5徐永明等委员提案。第二十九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型科技研发冻结1亿元张立善委员提案。第三十案，第一目下跨领域整合科技研发下业务费减列1,000万元张立善委员提案。第三十一案，第一目之下业务费委办费减冻结15%邱主委等提案。第三十二案，第一目下安全机能性产品产业价值链之优化整合与加值推动细部计划全数删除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三十三案，第一目下跨领域零合作之下推动农业科技产业全球运筹部计划减列1,3458,000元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三十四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农业冻结30%王惠美等提案。第三十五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农业冻结20%徐永明等提案。第三十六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农业冻结4,272,000元陈明文等提案。第三十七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实业下业务费冻结2,000万元张立善委等提案。第三十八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农业下业务费减列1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三十九案，第一目下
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农业下奖补助减列500万元的黄伟哲文提案第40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农业推动生物经济农业技术下农业智慧 4.0 冻结对不起第40案推动第一目之下推动生物经济减列1亿冻结1亿7947万2000元第41案第一目下智慧科技农业智慧农业 4.0 冻结90%派遣会等提案第42案一般行政冻结5000万元并冻于减列5000万并冻余数张立善文等提案第43案第二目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冻结600万元王惠美等文提案第44案第二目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冻结600万元王惠美等提案第45案第二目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冻结600万元王惠美等文提案第46案第二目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下业务费冻结100万元邱运等提案第47案第二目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费业务费委托费加强新媒体农业传播计划减列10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第48案第二目下加强新媒体农业传播计划减列50万元并冻结100万元黄伟哲文等提案第49案第二目下农业法规管理及诉愿审议减列10%张立善文等提案第50案第二目下农业法规管理及诉愿审议减列50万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51案农业第三目农业管理冻结1/5蔡培慧文等提案第50案第三目农业管理冻结1亿元黄伟哲的文提案第53案第三目下委办费冻结1/10管碧玲文等提案第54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减列3000万元高志鹏文等提案第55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冻结3652万6000元徐又明的文等提案第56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冻结30%王惠美等提案第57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冻结20%廖国栋文等提案第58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冻结1000万元高志鹏文等提案第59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业务下业务费减列5000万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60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业务费减列10%张立善文等提案第61案第三目下业务费委办费减列30%张立善文等提案第62案第三目下业务费委办费冻结427万1000元陈文等提案第63案第三目下委办费建构农业创新价值模式及价值体系辅导计划冻结1/2蔡培慧文的提案第64案第三目下业务费一般事务费减列5万元黄伟哲文的提案第65案第三目下计划管理一般事务费冻结10%黄志伟邱志伟等提案第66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补奖补助费减列30%张立善文的提案第67案第三目下企划管理补助民间团体办理推动农地营号发展农地储备计划全数冻结蔡培文的提案第68案第三目下科技管理减列10%张立善文的提案第69案第三目下科技管理冻结20%廖国栋文的提案第70案第三目下科技管理业务费减列500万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71案第三目下农田水利管理冻结10%徐永明文等提案第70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减列1000万元高志鹏文等提案第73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冻结20%廖国栋文等提案第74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业务费减列500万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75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业务费冻结3000万元蔡培慧文等提案第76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奖补助费冻结3000万元蔡培慧等提案第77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推动畜牧场永续资源管理及再利用计划向下的补助费减列10%张立善文等提案第78案第三目下推动畜牧场永续资源管理及再利用计划冻结20%王惠美等提案第79案第三目下推动畜牧场永续资源管理及再利用计划冻结1/5苏振清文等提案第80案第三目下推动畜牧场永续资源管理及再利用计划冻结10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第81案第三目下推动畜牧场永续资源管理及再利用计划下奖补助费冻结20%孔文基委员等提案第82案第三目下办理强化动物保护行政效能计划冻结25%王惠美等提案第83案第三目下办理强化动物保护行政效能计划冻结427万1000元陈明文等提案第84案第三目下
辅导推广项业务费冻结三分之一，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八十五案第三目下辅导推广业务费冻结10%，邱志伟等提案第八十六案第三目下辅导推广设备及投资冻结50%，邱志伟委员等提案第八十七案第三目下辅导推广奖补助费冻结2000万元，徐永明等提案第八十八案第三目下辅导推广奖补助费冻结1000万元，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八十九案第三目下畜牧管理奖补助费对直辖市政府之补助，二对台湾各县市之补助，三对福建省各县之补助，共减列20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九十案第三目下国际合作资商与合作减列30%，余权数冻结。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九十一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咨询与合作冻结50%。张立善第九十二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咨询与合作冻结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九十三第三目下国际农业资商与合作冻结10%，徐又明委员提案第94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资商与合作冻结2000万元，陈明委员等提案第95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资商与合作项下的委办费冻减列300万，黄伟哲委员提案第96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资商与合作下新南向国家市场访查及农产品拓销座谈会全数删除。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97案第三目下新南向国家市场访查及农产品拓销座谈会全数删除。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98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合作资商与合作一般事务费减列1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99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资商与合作下国外旅费冻结50万元，徐有明委员等提案第100案第三目下国际农业资商与合作下奖补助费减列2800万，徐有明委员等提案第101案第三目下举办或组团参加国际性展览经费冻结二分之一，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102第三目下农业统计调查下一般事务费减列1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03案第三目下农业生物技术园区管理减列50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三目第104案第三目下农业生物技术园区管理减列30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105案第三目下农业生物技术园区管理减列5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05案第三目下农业生物技术园区管理冻结25%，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107案第三目下农业生物技术园区管理下杂项设备减列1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09案第四目农业发展特别农业发展补助农业特别金特别收入基金农村再生基金及第五目农业特别收入基金农村再生基金两计划各冻结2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第109案第四目农业发展冻结1/10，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113案第四目农业发展下农田水利会营运改善加强农田水利建设农地从化区紧急农水路改善等三计划冻结1/5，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119案第四目推动优良农地整合加持利用计划冻结1/2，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112案第四目推动优良农地整合加持利用计划冻结1/2，蔡培慧委员等提案第113案第四目农田水利会营运改善下补助费及加强农田水利建设下奖补助费两项子计划各冻结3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第114案第四目下农田水利会营运改善奖补助费减列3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第115案第四目下农田水利会营运改善冻结1亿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116案第四目下农田水利会营运改善冻结10%，徐又明委员等提案第117案第四目下加强农田水利建设减列1亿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118案第四目加强农田水利建设冻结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119案第四目下加强农田水利建设冻结10%，高志鹏委员等提案第120案第四目加强农田水利建设之向下对国内团体之捐助减列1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21案第四目下改善政府动物管制收容设施计划减列200万元，苏振清委员等提案第122案第四目下
政府改善政府动物管制收容设施计划冻结30%王惠美文等提案，第123啊第四目下改善政府动物管制收容计划冻结50,000元黄伟哲文提案，第124啊第四目下改善政府动物管制收容设施计划冻结10%徐又明文等提案，第125啊第四目下改善政府动物管制收容设施计划冻结30,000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26案第四目下农地从化区紧急农水路改善计划冻结1/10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127案第四目下补助农业特别收入基金冻结25%王惠美文等提案，第128第四目下补助农业特别收入基金冻结5亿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129案第四目下补助农业特别收入基金冻结5亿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130案第四目下补助农业特别收入基金冻结5亿元张立善文等提案，第131案第四目下补助农业发展基金冻结5亿元陈明文等提案，第132案第四目下补助农村再生基金冻结20亿元张立善等提案，第132之1四目下补助农村再生基金冻结10/10苏志芬委员等提案，第133案第四目下补助天然农业天然灾害救助金冻结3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134案第四目下补助农业天然灾害救助基金冻结15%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135案第四目下补助农村再生基金冻结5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136第四目下补助农村再生基金冻结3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137案第八目老年农民福利津贴项下执行老年农民福利津贴核发业务冻结30%恐怖机委员等提案，主决议138案当前花莲台东地区缺乏二级加工设施加工厂的现况，原要求农委会积极研拟解决此困境之方案，协助花东地区成立符合食品安全卫生排放水国际 IOS 标准的区域性综合的这个工厂，以一个月内提交可行性评估报告至经济委员会，邱应文等提案，第139案要求农委会责令林务局采用国有财产国产法第42条，以82年7月21日前以实际使用来作为时间之认定基准，以便减少政府与农民对立，也要求配合改正造林，并将改正造林之适用推广至所有林业用地，同时解决山坡地超限利用列管问题，邱颖文等提案，第140案我国各地区许多开垦之良田因法令限制的因素无法纳入农田水利会的灌溉排泄系统，相关的农水路建设与维护管理问题，请农委会提相关审查时纳入区域产业发展之需求急迫性等因素，优先补助东部地区灌溉农田水利设施之修缮，提案人邱应文等提案，第141案要求农委会在审核各地方政府之提案时，能优先将地方之需求性急迫性纳入考量，以协助地方产业发展，邱应文等提案，第142案民意反映地方农会有时把肥料供应不良或中断之问题，对于农作之栽培皆造成重大问题，要求农委会以台肥最大股东之身份与其董事会内针对上述问题进行检讨，提出革新方案报告于2个月内送立法经济委员会，邱应文等提案，第143我国政府正极力推动农村升级与多元价值发展，以振兴农村经济，带动农村自主发展与活化，要求农委会责令林务局与水保局重新检讨相关范围，在不影响整体造林之前提下，让造林区域能做一定的范围，有助于农村多元价值，邱应文等提案，第144案请农委会本现行阿里山地区山葵处理执行计划进程，采取和平渐进方式，积极辅导沟通协调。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145案要求农委会应盘点中部地区亮点农产特品，并积极介入协调太平地区之批发产地问题，以辅导在地特色农产品精品化，推展特色农业专区，并形塑地方品牌特色，有助拓销内外厂销内外销市场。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46案农委会106年度辅导成立大型农业公司，编列预算2.5亿，106年度编列2.5亿元辅导地方政府办理传统市场
千扩建以建立智慧化市场，却为明年104年度尚有经费多少 2.13 需求编列数字已呈现，整体计划经费需求恐有未当，且于106年度施政目标所定定之辅导成立大型农业公司恐未尽相符，应将具体执行方案绩效评估指标及辅助内容向本月经理会提出专案报告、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47案，有鉴于目前农委会主管之26家财团法人、7家法人年度收支低于千万元，每年业务量甚微弱不敷出，其中更有5家法人员工数低于5人，农委会应尽速检讨相关业务办法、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48案，农委会确实检讨报告法人之人事任用及酬薪制度合理性，向本院经济会提出专案报告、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49案，为避免有限之农业科技研究资源耗制，农委会应公告计划书中明定执行研究领域局欲达成之农业技术应用具体效益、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50案，农委会105年完成各县市辖区农地资料汇集作业后，应积极检讨跨部会合作方案，以尽速建立农地控管与查报机制，向本经济委员会提出专案报告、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51案，检视十年来我国农产品贸易情形，部分农产品国际市场占有率亦逐渐被中国大陆其他国取代，显见整体农业发展力竞争力不仅无所竞争，反而有所衰退，农委会积极检讨分析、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52案，农委会106年度农业管理下编列农业生物技术园区管理计划1.6461亿元，农委会应加强检讨该园区之服务效能提升，以进驻及潜在厂商各项软硬体服务、书证信文等提案。153案，农委会应视地方需求确实检讨执行犬猫源头管理配套措施，以扩增宠物登记及绝育能量，并定期检讨各县市公立动物收容所收容量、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54案，农委会应针对相关补助计划及分配机制进行检讨研究，以落实经费运用审核及绩效管考、书证信文等提案。第155案，要求农委会积极研拟部分非疫区出口之可行性，并朝全国非疫区之目标努力、高志鹏文等提案。156案，近年气候异常变迁，难以稳定评估气候变化情形，要求农委会应积极研拟应应措施，以保障我国农业及农产品之永续发展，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57案，要求农委会积极评估辅导稽查监督相关私人动物收容所，避免动物遭受不人道的待遇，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58案，要求农委会积极调查出口衰退之原因，并积极改善对东南亚国家之农产品外销出口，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59案，要求农委会审慎评估现行政策向南向政策目标之连结性，并定期向立法院进行报告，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60案，要求农委会检讨及改进人事任用与酬薪制度，避免公社财团法人成为政府财务支出管理之漏洞，高志鹏文等提案。167案，要求农委会强化宣导，并持续增加扩充动物宠物登记及绝育能量，以并积极辅导地方政府降低人道处理率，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62案，农委会106年度预算农业发展及农地重划及农水路改善计划之经费，要求行政院农委会应核定两项计划后运用可相关的运费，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63案，要求农委会应积极拓展有机农业之发展，并定期向立法院经理会进行报告，高志鹏文等提案。164案，要求农委会针对部分农产品出口不断衰退，深入检讨分析，加强辅导或调整外销主力，高志鹏文等提案。165案，农委会及所属单位每年编列办理农产品安全检验及农药、动物用药抽验工作经费，要求农委会应强化管理机制及对地方政府之监督，与提升农产品之食用安全，让消费者安心，高志鹏文等提案。第166案，确保国土保安与粮食安全，要求农委会应统整全国各地农地资源，拟定优良农地需保之价值，严禁农地变更使用，并积极辅导各县市政府地方发展以需求办理资源规划，并将农业生产区与居住区分开，高志鹏文的提案。167案，鉴于未来气候极端加剧，农业损失恐巨幅增加，请农委会于105年12月提出农业保险法之草案，送经济委员会徐有明等提案。第168案，农委会推动农业生物经济与智慧科技农业106年度共编列
3,4,277,000元，请农委会于一个月内针对具体时程提出书面报告。徐永明委员等提案第169案。我国目前农地污染及利用问题严重，未改善农业环境，农委会应以进一步及环保署配合解决农地及维护农业生产。一个月内针对问题提出书面报告送立法院。徐永明委员等提案第173，要求农委会于两个月内提出农业疗愈发展计划之施行短中程时期，没和农林院医疗机构与农村社区就辅导整合跨部会资源问题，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邱义文等提案第171案，要求农委会就农地种电与沼气发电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专案报告。172案，要求农委会一个星期内向本院经济委员会未还两委员提出专案报告，经同意后拟定之公听会计划，向台湾民众说明办理情形。有关实案问题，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173案，要求农委会主委保障任期内台湾渔民权益不会受到任何损失，如渔民权益有任何损失，农委会主委愿意下台负责。廖国栋委员等提案174案，请农委会务必坚持农地农用确实做好把关动作，不要让政策走向偏离道路而影响我国农业正常的发展。廖国栋委员等提案175案，提醒农委会要保护我国渔民权益的把关，并能在每次渔业谈判过程及结果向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报告，让国人了解清楚农委会之责任与渔民之权益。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176案，请农委会辅导处能积极介入，提供专业服务，协助东部及原住民地区业者使用发展休闲观光农业之际，能提供专业辅导及分享其他地区成功经验，使东部及原住民地区观光休闲农业能够得到有效利用发展。廖国栋委员提案第177案，呼吁农委会应秉持一贯态度，对进口食品采取高标准检验，对有安全疑虑的食品宁可管才管制态度，莫因错误政策开放将是民众食的安全于不顾。我们主张农委会应确实保持审慎政策，不要开放日本核灾食品进口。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178案，期盼农委会能采取有效作为，协助东部原资库能早日恢复深层海水取水作业，以顺利推动各项原定深层海水养殖实验计划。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179案，要求农委会公办活动时应积极思考如何精致化在地化，结合社区力量，扩大有形无形之效益。孔文基委员等提案180案，要求行政院农委会半年内拟具农业用地非法使用改善方案，要求各县市政府积极查处农地设置工厂是违法事件。廖国栋委员的提案第181案，为提高我国优质农产品之出口品质，农委会两个月内提出建立安全的空港生鲜物联空港生鲜冷链物流体系之研拟报告，送交立法院经济委员会邱义委员等提案第182案，农委会办理强化农业智慧财产保护及纠纷处理时的，应加强检讨如何预防积极拓展特定国家农业外交时过度仰赖单一国家的风险管理，并协助外销农民的农业智慧财产权的契约保护机制。邱义英委员等提案第183案，要求农委会相关单位尽速研拟对畜养业者的推广奖励方式，以促进经济动物之福利，早日与欧盟、日本等先进国家之动物保护意识同步。邱义英委员等提案第184案，建议农委会参考邻国日本解决农业缺工问题的政策方案，尽速研拟农业领域开放外劳之可行性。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85案，建议农委会与开放一般农民可以申请辅导引进省农工业机械设备示范推广计划，解决国内农业人力不足之问题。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86案，要求农委会尽速检讨并落实监督滚动仓储机制，逐批逐居确实掌握滚动仓储监制下盘商的出货去向，以免滚动仓储机制沦为炒作菜价的主要工具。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87案，要求农委会尽速检讨严重地层下陷地区农地之使用，开放严重地层下陷地区农地示范太阳能光电厂，让无法正常工作的农地再度活化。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88案，要求农委会尽速检讨公粮仓储机制，并引进无线射频标签电子管理系统来管理公粮，每一包公粮新米收进时的时候都要贴上
无限射频标签陈明文委员等提案189万，要求农委会同步函文交通部观光局及地方政府，对于无法合作土地租约的例行山庄是否得以继续营运旅馆业务进行说明，并将相关结果送交立法经济委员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90案，要求农委会应比照花卉拍卖制度建立全面电脑化的农产拍卖制度，并将相关成果送交立法经济委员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91案，要求农委会应开放自然人得以进场喊价拍卖，避免特定承销人进行价格操作，让农产价格得以回归正常市场价格，并将相关业务成果送交立法院经济委员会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92案，建请农委会妥善运用台湾科技力量开发农药喷洒无人机，再由农委会将之当作农业机具进行推广，让台湾的农药使用安全可以获得全面提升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93案，建请农委会依立法院决议订定整并施生，避免公社财团法人成为政府财务支出之管理漏洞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94案，建请农委会相关计划辅导资源应多用于动物疫苗等国内自给率尚低且极具市场需求之潜力产业技术研发，以提升农业科技产业化成效陈明文委员等提案第195案，农委会应与交通部为服务部商议机关针对生鲜食品运送物流业者之食品安全标准强化明确化，并至经济委员会针对生鲜冷藏动物流业的食安竞争力与其食安规范相关内容进行报告，以避免保持温度鲜度，避免滋生生污染食材造成食安责任难以追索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96案，农委会应检讨当前财团法人存在的目的，如业务功能已不符当前农业发展之需，当订定退场时程机制及检讨人事用人与薪酬制度，避免公社财团法人沦为政府支出的管理漏洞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97案，农委会应平衡当前农业工作者兼职形态，并以此考量农保福利与其相应之国保保险年资福利之制度，让仍有弹性调整之必要性，使有限预算能妥善用于农业发展，并使农保老农津贴维持永续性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198案，农委会在农业保险法实施前应释出适当的相关措施，除加速加大农业保险试办规模之外，就号召农业从业者共同承担风险的原则下，对减灾相关设施之推广设置，应针对近年风险过去之农作物强化研究与辅导措施黄伟哲委员等提案199万，原要求农委会正视台湾农业缺工问题，提出整体策略方针、补救改进方案、计划实施内容以及执行考益效益之考核标准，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0案，居民已受损20%实达补助标准，导致农损补助作业停摆，原要求农委会应从宽从速完成农损补助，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1案。要求农委会坚守冷冻蔬菜调节机制与标准，提高调节效能，而非任由主观人制导导致失灵，致使台风已经远离月余却还不能平稳菜价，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2案，要求农委会应列出针对我国洽谈各国双边自由贸易协定时应该拒绝、应该绝对保留、绝对守护的农业项目，绝对不能退让的台湾农业胜誉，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03案，本应维护本土农民之权益与前台民众食品安全，应要求农委会会同福利部坚决拒绝福岛周边设施之食品进口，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4案，川普虽然主张美国从 TPP 退出，但仍未见美方对于含有莱克多巴胺猪肉输台之松动情况，原要求农委会坚守美猪瘦肉精零检出之立场，绝对不开放之态度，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5案，避免农委会要求农委会应注意我国粮食自给率逐渐下降可能引发的结构性问题，避免国人饮食在进口食品发生时却没有本土性产品可以选择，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06案，要求农委会
改良场应强化农民之宣导工作，以积极推广并增加有机农业生产及原圃生产，也维护民众之食安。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7案，要求农委会应积极面对并加强其研究能量，以增加专利及技术技转，以充分国库及提升我国农业技术与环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8案，要求农委会所属茶叶改良场、种苗改良繁殖场、桃园区农业改良场、苗栗区农业改良场、台中区农业改良场、台南区农业改良场、高雄区农业改良场、花莲区农业改良场及台东区农业改良场等9个改良场，应妥为检讨业务性质及业务流程予以简并，并衡酌人力配置之合理性与妥适性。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09案，要求农委会应本按本月决议订定整并时程，健全财团法人之人事制度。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0案，要求农委会于两个月内详细提供台湾农业国际开发公司之经营团队名单、组织架构、股东结构的持股比例、农产外销的主力品项、通路规划、股东组成过程与农委会的竞合关系等内容，并建立公布查核指标与实质效益，并平衡投入与回馈之资源，以避免虚耗公帑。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1案，要求农委会应严格检视各项计划之执行效能，建立具体查核指标与实质效益，并平衡投入与回馈之资源，避免虚耗公帑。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2案，要求农委会应严格监督台湾农业国际开发公司之绩效，并定时公布其相关资讯供民众检验，避免政府资源虚耗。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3案，不论宠物是否拥有晶片，是否具备完整检疫与相关检查记录，一律要求留置于检疫场21天，诸不合理要求农委会简化前述之作业流程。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4案，要求农委会积极维护我国渔民在冲之鸟经济海域之捕鱼权，并提出风险评估与积极有效之护渔措施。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5案，农委会身为办理强化动物保护行政效能计划之机关，一一落实宠物登记之源头管理工作，持续督导各地方政府执行，以遏止民众弃养行为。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16案，农委会新成立农在办公司，农村再生业务有若干调整，拟由地方政府先行审查社区之提案，相关规则与限制不明，引发全台社区严重疑虑，要求农委会应维持公平公正，维护社区提案自主性之原则办理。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7案，政府委办计划规模越大，参与的劳动力人数越高，所形成的社会资源潜在性成本更形恶化，要求农委会提出历年委办计划人力资源调查，建设人力资源库，与劳动力生涯规划检讨分析报告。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8，要求农委会针对阳光屋顶百万座计划，尽速与经济部能源局、台电公司研拟定型化契约，供农民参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19案，要求农委会应于全台中北中南东各办两场座谈会，说明偏远地区变动后农民的权益。张立善委员等提案列以220案，要求农业委员会应强化作业管理机制及对地方政府之督导，以提升农产品之食用安全，让消费者食得安心，尽速提出详细书面报告上送立法院经济委员会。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221案，请农委会于一个月内向本院经济委员会提出具体改善报告，说明原住民部落之农产特色计划。孔文基委员等提案第222案，许多原住民部落根本无法申请农业天然灾害补助，灾害过后政府不能发挥人力己力的精神，实有检讨改进之必要，请农委会于一个月内向本院经济委员会提出专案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第223，要求农委会就农地种电和沼气发电事项计划，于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提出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224案，农村再生业务由农委会水保局主办，移至农委会本部之农村再生办公室执行，要求农委会就农村社区发展之问题，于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会提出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第225案，农委会应于一个月内提出加强辅助计划与经费运用审核及绩效管考，向经济委员会做专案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第226案，要求农委会于一个月内对
农渔会选举制度进行改革，应比照农田水利会会员资格认定及资料使用管理办法，让农渔会合格候选人得于候选人名册公告后三日内向农渔会申请提供所属选区选举人名册之会员姓名及住所址之资料。苏正清委员等提案。第227案要求行政院农委会三个月内就主管农业财团法人之经营任务存续或退场机制提出检讨报告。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228案要求农委会应除应对历年农业科技专案及正执行中之计划检讨生技产业部署及资源分配平衡外，应设高雄生物科技园区与国家产业战略之积极性角色，促进台南、高雄、屏东之南台湾生技产业聚落成型，加速建构我国尖端生产力。管碧玲委员等提案。第229案立法院对于水利会之财务及业务为间接监督密度显不落政府捐助财团法人及行政法人，需将预决算书送至国会审查，为加强补助计划与经费运用审核及绩效管稿，以健全财务及提升营运，要求农委会于三个月内就各农田水利会预算书应否送交本院提出报告。管碧玲委员等提案。229-1国内毛猪总数额约为550万头，其中有一半以上分布在中部云嘉地区与南部高屏地区，可见台湾气候发展农畜牧之早期发电具有非常大的潜力，要求农委会一个月提出评估方案。苏志芬委员等提案。第229-2案为推广我国沼气发电并培育相关人才，农委会应与教育规划将沼气发电及应用相关课程向下扎根，要求农委会规划具体推动方案，于两个月内将方案送交立法院经济委员会。苏志芬委员等提案。229-3为推广我国生殖能源，为使未来产官学各界掌握确实资料，农委会应针对我国各农林废弃物数量及流布调查等建立资料建议进行规划，于一个月内送交报告于经济委员会。229-4案为推广我国沼气发电，原要求农委会与经济部评估干式厌氧发酵及固态生殖废弃物之可行性利用，于一个月内送交评估报告之经济委员会。苏志芬委员等提案。农委会林务局部分230案使用归位收入资料使用费增列 10%， 231案税出部分人事费减列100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32案业务费水电费减列30万元，黄伟哲等委员提案。233案业务费土地租金减列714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34案业务费一般事务费减列 10%， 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35案业务费房屋建筑养护费减列 10%， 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36案业务费车辆及办公器具养护费减列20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37案业务费国内旅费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38案业务费国内旅费减列 5%， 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39案业务费大陆地区旅费全部删除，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40案业务费运费减列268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41案设备及投资公共建设及设施费减列 5%， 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42案林业试验研究减列 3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43案林业试验研究森林及生物多样性研究减列 20%， 黄惠美委员等提案。244案林业试验研究森林及生物多样性研究奖补助费减列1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245案林业试验研究的委办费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46案林业试验研究下的委办费冻结 5%， 邱志伟委员等提案。247案一般行政减列100万元，苏正清委员等提案。248案一般行政向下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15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249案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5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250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下的水电费减列 20%， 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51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下的物品
减列20%汪惠美委员等提案，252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房屋建筑及设备费减列30%汪惠美委员等提案，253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资讯软硬体设备费减列50%汪惠美委员等提案，254案；基本工作维持向下杂项设备费减列50%汪惠美委员等提案，255案；林业管理减列100万元，苏正清委员等提案，256案；林业管理向下野生物保育冻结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57案；野生物保育下的业务费冻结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58案；林业管理向下委办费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259案；林业管理野生物保育的业务费冻结10%，邱志伟委员等提案，260案；林业发展冻结5亿元，减列5亿元，冻结1/3；蔡培慧委员等提案，261案；林业发展冻结1/5，蔡培慧委员等提案，262案；林业发展森林生态系经营通讯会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63案；森林发展01森林生态系经营进行森林资源调查影像图资制作等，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264案。林业发展森林生态系经营办理罗东、东势、嘉义及花林林业文化园区之经营管理等工作业务费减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65案；林业发展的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减列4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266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冻结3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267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冻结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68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69案；森林管理与森林保护其他业务租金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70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等宣导费用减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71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机械设备费减列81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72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运输设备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73案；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杂项设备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74案；后植森林资源部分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75案；后植森林资源部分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76案；后植森林资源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77案；后植森林资源冻结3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278案；后植森林资源冻结20%，徐永明委员等提案，279案；后植森林资源冻结3000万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280案；后植森林资源奖补助费之国有林造林及林产产销补助款减列50%，冻结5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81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减列2亿元，蔡培慧委员等提案，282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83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减列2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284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减列100万元，苏登清委员等提案，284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向下奖补助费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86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五办理公司有林营业辅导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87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六办理林产产销辅导等业务费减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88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冻结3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289案；公司有林经营及产林业发展冻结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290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业发展冻结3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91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产发展冻结20%，徐永明委员等提案，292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产发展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293案；公司有林经营及林产发展冻结3000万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294案。国有林整体自山防灾及林道维护减列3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295案；国有林整体自山防灾及林道维护冻结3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296案；国有林整体自山防灾及林道维护冻结30%，孔文吉委员等提案，297案；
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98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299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减列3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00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冻结 30%， 孔文举委员等提案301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冻结 30%， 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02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冻结 20%， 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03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冻结 10%， 徐永明委员等提案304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冻结1亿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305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推动教育推动办理国家森林游乐区规划检讨等工作之业务费冻结 30%， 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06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公共建设及设施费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07案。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公共建设及设施费冻结 5%， 求志伟委员等提案308案。林业发展国家自然保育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09案。林业发展国家自然保育之补助社区及民间团体等推动社区林业计划第一阶段及第二阶段计划冻结4872000元，徐永明委员等提案主决议部分310案。林务局应确实检讨其整体造林政策规划，以有效运用有限资源，落实后植我国森林资源之政策目标。苏正清委员等提案311案。林务局应紧速检讨并积极研拟是否宜于不影响国土保安其形象衡量划定林业经营区域，以提高国内木材生产规模及产量，达成森林永续经营利用之政策目标，向本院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报告。苏正清委员等提案312案。林务局予以检讨，适度整并，避免有限之资源过度分散，不易掌握计划整体效益，并厘清各年度权责归属，并本于使用者付费原则，合理规划各森林游娱乐区发展经费分担比例。苏登清委员等提案313案。林务局应于不影响国土保育国土保安之前提下，提高国内木材生产规模及产量，以达成森林永续经营利用之政策目标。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14案。要求林务局应重新检视计划的合法妥适性，于三个月内提出相关报告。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15案。非法盗采林木案件数虽与往年相较有下降趋势，为整体案件数量仍属庞大，严重影响台湾林业及水土保持安全。要求林务局应积极应对，并研拟相关法条或行政措施解决林木盗采问题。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16案。林务局管辖之森林游乐区游客人数集中于特定游乐区，部分森林游乐区游客造访数量不足，知名度不高。要求林务局应积极规划适当方案，宣导推广客源不足之森林游乐区，以平衡各森林游乐区之发展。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17案。要求林务局应待行政院核定一些计划后，方可执行该计划相关经费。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18案。要求林务局于一个月内协同原住民族委员会盘点目前位于原住民族传统领域内之国有林地，并造册，一例未来原住民族土地及海域相关法规通过后，返原住民族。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19案。要求林务局除于一个月内会同原住民族委员会检视业管法规是否有涉及限制原住民族使用自然资源情势，并向立法院经济委员会提出检讨后书面报告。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0案。要求农委会林务局招聘巡山员或森林游乐区解说员时，应优先招聘原住民，以保障原住民族文化及工作权益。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1案。要求林务局编列相关预算，加强卑南溪口湿地的复育工作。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2案。农委会林务局一个月内会同原住民族委员会各族群代表共同修正该办法，以符合原住民族目前狩猎情现况，保障原住民族文化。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3案。要求林务局未来编列四项预算时，应考量国有林地多处原住民地区，未来编列相关预算投注在原住民族地区的比率应至少达到 40% 以上，使原住民族地区 族人免于土石崩塌对生命财产的威胁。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4案。
建议林务局会同原住民族委员会研拟国土资讯系统、生态资源资料库建设原住民族生物多样性传统知识资料库可行性评估，以保存原住民族传统文化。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5万，地区农民反映补助太少，申请手续繁复等，因此申请意愿不大。鉴于此，原提案要求林务局一个月内简化相关补助流程，同时检讨增加计划补助金额，协助农民摆脱猴害农损的威胁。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26万，建请农委会在不影响国土保安情形下，应适当规划林业经营区域，提高国内木材生产规模及产量，以达成森林永续经营利用之政策目标。陈明文委员等提案327万，业务性质相近，宜与适度整并，以避免预算资源过于分散，不易掌握计划整体效益，并厘清各年度权责归属。另一本使用者付费原则，合理规划各森林娱乐区发展经费分担比例，背负实需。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28案，为协助农民妥善处理保育类动物危害农作物问题，保障农民权益并兼顾保育，农业委员会应紧速拟定有效的猴害防治策略，并针对受猴害影响而造成损失之农民提供专案补偿，降低农民因猴害所受之损失。请农业委员会于一个月内向本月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29案，林务局应于一个月内提出珍贵处理珍贵林木之回馈办法及共管和共享机制，并针对原住民地区林班林地内珍贵木林之受标售所得，应提拨一定比例回馈金，作为原住民地区地方建设及社会福利之用，以保障原住民在原住民族地区之基本生存权，维护部落人传统领域自主权与管理权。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30案，原请行政院农业委会林务局一个月内提出改善计划，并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专案报告。孔文吉委员等委员331案，要求农委会林务局就上述问题也保法、原住民族基于传统文化及基于需要猎捕野生动物管理办法之修正，以及野生动物破坏民众栽植之农作物等相关补偿措施，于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会提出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32案，要求林务局一个月内向立法院说明未来应如何确实执行，并提出其成检讨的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33案，要求林务局一个月内向立法院说明未来如何确实执行林地管理与森林保护，并提出其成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农委会水土保持局部分、税路部分334案，行政规费收入审查费250万元，增列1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税出部分335万，人事费、技工及工友待遇减列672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36万，人事费其他给予减列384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37案，教业务费、教育训练费减列100万元。苏正清委员等提案338案，业务费、通讯费减列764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39万，业务费、通讯服务费减列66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40案，业务费、临时人员酬金减列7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41案，业务费、按日案件计支酬金减列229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42案，业务费、按日案件计支酬金冻结1/2。苏正清委员等提案343案，业务费下的委办费减列3亿元。邱志伟委员等提案344案，业务费下的委办费减列1亿元，冻结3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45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水土保持发展业务费的委办费各冻结1/10。管碧林委员等提案346万，业务费的物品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47案，业务费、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48案，业务费向下房屋建筑养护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49案，业务费、设施及机械设备养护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50案，业务费的国内旅费减列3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51案，设备及投资资讯软硬体设备费减列832万元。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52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减列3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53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
山坡地及农业生态工程研究业务费全数删除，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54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坡地 土沙灾害警戒机制研究的业务费冻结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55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坡地土沙灾害警戒机制研究下的委办费3减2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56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环境资源资料库整合减列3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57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环境资源资料库整合减列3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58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环境资源整资料库整合冻结30%，孔文琪委员等提案。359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环境资源资料库整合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60案，水土保持试验研究环境资源资料库整合向下委办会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61案，一般行政减列100万元，苏登兴委员等提案。362案，一般行政业务费下的水电费减列6万7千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63案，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64案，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下维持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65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设备及投资减列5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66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设备及投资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67案，水土保持发展冻结20%，徐永明委员等提案。368案，水土保持发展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第三期减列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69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第三期减列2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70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冻结30%，孔文琪委员等提案。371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冻结1亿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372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下的委办会冻结30%，孔文琪委员等提案。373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的委办费水土保持局各分局辖区工程品质委托抽验计划减列200万元，邱志伟委员等提案。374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水土保持局各分局辖区工程品质委托抽验计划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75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水库集水区土沙环境检查评估及料源分析冻结1/6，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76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工程品质强化与提升冻结1/6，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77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集水区土沙环境检查与治理成效追踪冻结1/6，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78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坡地土沙灾害潜势资料准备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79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强化坡地土沙监测与土石流警戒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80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完备土石流防灾准备与应变减列1000万元，苏正清委员等提案。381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山坡地范围及土地可利用限度查定基本图资更新及相关系统维运扩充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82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105年度全国山坡地保育管理工作评鉴减列1/2，苏正清委员等提案。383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强化水土保持监督与管理全数删除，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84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推动全国山坡地水土保持管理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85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委办费水土保持教育训练及推广户外教室维护管理及水土保持志工培训设备及投资公共建设及设施费各3减100万元及2000万元，邱志伟委员等提案。386案，整体性自身防灾计划国内旅费减列5%，黄伟哲等委员提案。387案，
整理性治安防灾计划大陆地区旅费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88案，整理性治安防灾计划国外旅费减列 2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89案，水土保持发展设装设备及投资公共建设及设施费减列1000万元，邱志伟委员等提案。390案，整理性治安防灾计划设备及投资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91案，整理性治山防灾计划设备及投资办理水库及水区保育，包括水库土沙防治、崩塌地直升富裕等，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92案，整理性治山防灾计划的奖补助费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93案，水土保持发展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减列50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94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减列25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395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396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冻结 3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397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冻结 30%， 王惠美委员等提案。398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冻结1/6，廖国栋委员等提案。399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冻结1/10，苏正清委员等提案。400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冻结5000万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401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的委办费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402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的委办费冻结 30%， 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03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委办费29级水区治水防灾设施盘查及土沙生产对于防沙设施影响评估3/2，苏正清委员等提案。404案，气候变迁下大规模崩塌防减灾国内旅费减列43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05案，水土保持发展从化区外紧急融入设施改善冻结 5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406案，从化区外紧急融入设施改善冻结 30%， 孔文吉委员等提案。407案，从化区外紧急融入设施改善冻结 30%， 张立善委员等提案。408案，从化区外紧急融入设施改善冻结 30%， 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09案，交通及运输设备减列60万元，邱志伟委员等提案。主决议部分，山坡地超限利用处理计划面积未改正显见相关行政管制措施有所缺失，水保局应加强检讨办理情形，向本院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报告，以落实管制，避免造成土石流防灾之隐忧。苏正清委员等提案。411案，农委会自1991年公告实施山坡地超限利用处理计划，为维护国里安全及土地永续之发展，原提案要求水保局应加强办理辅导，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12案，原提案要求水保局应积极查定剩余土地，以避免影响后续使用分区及地目之划定与编定作业，不利国土资源利用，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13案，水土保持局106年度水土保持发展项下从化区外紧急融入设施改善，该计划于105年8月4日函报行政院审议中，尚未经行政院核定及予以编列预算，不符预算编列流程，原提案要求水保局应待行政院核定后方可执行该计划相关经费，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14案，要求水土保持局于一个月内拟具土石流监测改进计划送本院经济委员会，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15案，要求农委会与教育部于三个月就提升台湾随身水土保持教育研理相关课程及教材送本院经济及教育两委员会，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16案，要求农委会水保局于预算可支应之范畴内，多在原住民乡镇办理土石流防灾演练及宣导活动，强化原乡的防灾体系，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17案，要求农委会水土保持局
因辅导屏东县、台东县、花莲县办理多场次防灾演练，提高该县防灾应变人力，保障当地居民生命安全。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18案，农委会水保局为使民众了解土石流灾害，建立认识土石流 APP 软体，建议水保局应加强与各国中小推广，同时发送图卡，以便利国中小师生操作软体，推广土石流防灾知识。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19案，建请水土保持局研磨改进制造，以提高土石流预警系统精进与准确度。陈明文委员等提案420案，要求农委会水保局不应以农村再生社区完成培训之年限界定社区参与资格，并应一视同仁，只要完成四阶段培训课程之农在社区，检视其具备社区动能且愿意提案争取者，均可以参与争取农村再生跨域发展之各项内容。等一下处理提案。主席先处理一下程序，我们继续那个宣读的同时，我们刚主席宣告那个会议继续进行，直到我们处理完程序哈。然后现在因为餐盒已经送到，各位可以先用餐。然后我们等一下宣读完提案，估计到12点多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处理哈。请继续。继续第421案。421案，要求除具有机敏性水土保持计划仍应经由中央主管机关之专案核准外，其余水保计划审查业务权责应予适度整并，以达成审查业务集中化与效能化之目标，以并避免审查规模过小，徒增政府不经济支出。张立善委员等提案422案，列管精简项目集中在低薪基层人员，应予妥适规划。列管精简项目应有完整规划与合理用人目标，以避免预算员额精简措施能集中在基层人员，影响工作士气。另应加强超额人力之移拨或转化运用，为近年来水保局主要仍是以员额自然借零、出缺不补方式进行控管，缺乏积极作为，以检讨改进。张立善委员等提案423案。为从化区外紧急融入设施改善计划缺乏稳定经费来源，不利相关产业推展，且所需经费庞巨，应紧速建置短中长期经费分担机制，应紧速研磨中央与地方经费分担机制，背负地方民众实际需要，以利民生。张立善委员等提案424案，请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水土保持局提出专案计划，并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专案报告，以保障原住民族生命财产安全，并保育国土，促进原住民族生存发展，以确保原住民族生命财产安全，以维护民众基本之生存权益。彭文吉委员等提案425万，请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水土保持局一个月内提出改善计划，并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专案报告。彭文吉委员等提案426万。目前仅针对部分土石流高潜势溪流危险地区设置观测站，加以观测到土石流事件后应变时间太短，事前防灾预警功能不足。原请农业委员会水土保持局应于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提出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427案，为迄今下载数不足5000人次。且还需下载图片才能使用 AR 系统，可见水保局并未善尽推广土石流防灾监测等相关知识，要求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会报告改进之具体计划。孔文吉委员等提案428案，农业委员会应积极向行政院与国发会争取续编原住民族地区融入预算，且扩大预算规模，造福迫切需要融入之农民。农委会于一个月内提出争取下一年度融入延续计划及协调结果，向经济委员会做专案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429案，水保局历年规划防治水库集水区土沙问题，不仅无法解决，还造成水库土沙淤积量逐年增加。原要求水土保持局于一个月内向立法院说明未来如何确实执行，并提出其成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430案，水保局显见水保局该项计划并未有效减缓崩塌地产生，原要求水土保持局于一个月内向立法院说明未来如何确实执行，并提出其成检讨报告。孔文吉委员等提案
接下来农委会农产试验所部分税出部分431案，义务费减列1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32案，设备及投资资讯软硬体设备费减列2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33案，委办费减列5000万元，徐永明委员等提案434案，委办费减列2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35万，委办费减列2627万7000元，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36案，委办费减列2%，苏正清委员等提案437案，委办费冻结2000万元，陈明文委员等提案438案，农业试验研究作物品种改良与收集业务费的委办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39案，农业试验研究植物保护技术研究业务费的委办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40案，农业生物研技术研究业务费的委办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41案，农业试验研究设备及投资机械设备费减列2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42案，农业试验研究作物品种改良与收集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43案，作物栽培及采后处理技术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44案，植物保护技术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45案，农业生物技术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46万，时空资讯云落实智慧国土计划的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主决议部分447案，农业试验所已发展出水莲式架层栽培系统，应紧速研拟推广行销及补助办法，让智慧农业 4.0 业界参与计划，针对菇类产业所需省工栽培及智慧控制设备及机具尽早普及，邱义莹委员等提案。农委会林燕试验所部分税出部分448案，义务费减列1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49万，林业科技试验研究森林及生物多样性领域科技试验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50案，林业试验科技研究建构苦茶油产业加值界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51案，一般行政减列200万元，苏正清委员等提案452案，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临时人员酬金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53案，试验林生态系示范经营一般事务费冻结10%，邱志伟委员等提案主决议部分要求五试验所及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于2个月内提出以上改善办法，向立法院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报告，以提升我国农畜牧渔业专业研究能力数值，并积极促进智慧农业计划，邱义莹委员等提案。农委会水产试验所部分455万，业务费减列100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56万，水产试验所冻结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57万，水产试验所冻结1/5。徐永明委员等提案458案，水产试验所减列1000万元，邱义莹委员等提案459万，水产试验研究水产养殖技术研究经费冻结20%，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60案，水产资讯整合与运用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61案，水产生物研究技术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62案，一般行政人员维持人事费约聘雇人员待遇技工及工友待遇冻结10%，徐永明委员等提案463案，加强水产品技术研发与改进计划业务费下的临时人员酬金减列30万元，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64案，加强水产品技术研发与改进计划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主决议部分，水产试验所近5年
该所向农业智慧财产权审议会申请及通过案件数虽维持一定水准，技术转移收入却减少，要求水产试验所持续加强专利及技术之研究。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66万，农委会水产试验在东部海洋生物研究中心的深层海水养殖计划因取水问题而受到影响，农委会水产所早日完成法律流程，并能及早开始展开复水作业，期待水试所能增加目前研究能量及加快研究进度，并使改善目前研究经费投入不足的情况，改善并投入足量的研发技术，并及早发展产业化，且能早日移转技术给民间单位，提高渔民收益。廖国栋委员等提案。农委会畜产试验所部分，税入部分467万，杂项收入、其他杂项收入增列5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税出部分468万，畜产试验研究冻结1/5。徐永明委员等提案469万，畜产试验研究减列200万元，并冻结1000万元。邱义莹委员等提案470万。畜产科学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71万；畜产技术研究业务费下的委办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72万；畜产技术研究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73万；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74万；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国内旅费减列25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农委会加速卫生试验所部分475万，人事费、技工及工友待遇减列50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76万，业务费、水电费减列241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77万，业务费、通讯费减列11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78万，业务费、国内旅费减列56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79万。动物卫生试验研究冻结1/5，徐永明委员等提案480万，动物卫生试验研究房屋建筑养护费减列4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81万，动物卫生试验研究国内旅费减列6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82万，动物卫生试验研究动物疫病诊断检验监测与防治技术研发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83万，动物用药品检定技术研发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84万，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85万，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业务费下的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农委会农业药物毒物试验所部分税出部分486万，业务费、水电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87万，业务费、通讯费减列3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88万，业务费、资讯服务费减列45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89万，业务费下的物品减列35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90万，业务费的国内旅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491万。农业药物及植物保护试验研究一般事务费减列5%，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92万，农业药物及植物保护试验研究资讯软硬体设备费减列120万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493万，农业药物及植物保护试验研究残毒管制研究业务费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94万，残毒管制研究下业务费的一般事务费冻结5%，邱志伟委员等提案495万，应用毒物研究下的业务费之委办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96万，应用毒物研究业务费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97万，保护试验研究农药应用研究业务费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498万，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下的业务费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499万，农产品农药残留检验与分析下业务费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
农委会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部分税入部分第五百案，使用规费收入场地设施使用费增列为2,035,000元。邱义莹委员等提案税出部分501案，义务费冻结2,000,000元。高志鹏委员等提案502案，义务费水电费减列37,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503案，义务费通讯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504案，业务费国内旅费减列128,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505案，特有生物研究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06案，特有生物研究特有动物保育研究业务费下一般事务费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07案，生态教育推广研究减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08案，生物教育推广研究下业务费之一般事务费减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09案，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10案，营建工程新建野生动植物复育及急救园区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补宣读229-5案决议，要求在台日双方未达成司法互助前，日本福岛邻近5县市食品严禁输台。提案人廖国栋委员等人225-1，林务局业务管理林业管理野生保护预算建议冻结1/2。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278-1案，林务局林业发展后续森林资源冻结10/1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293-1案，林务局林业发展公司有林业经营及林业发展冻结10/10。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05案-1，林务局林业发展向下发展森林游戏与环境教育推动之国内旅费冻结5/1，并3-200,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308案-1，林务局林业发展国家自然保育冻结预算10/1。黄伟哲委员等提案。农委会第11业务单位茶叶改良厂511案减列234,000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512案，业务费水电费减列63,000元。黄伟哲等提案513案，业务通讯费减列22,000元。黄伟哲等提案514案，业务费物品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515案，业务费国内旅费减列68,000元。黄伟哲等提案516案，茶叶改良研究改良项茶作技术改良物品冻结20%。王伟文等提案517案，茶叶加工技术研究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18案，茶叶推广与辅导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19案，茶叶农药残留检测技术研究冻结30%。王惠美等提案520案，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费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21案，提升茶叶加产值加升级加值冻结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主决议522案。要求各改良厂应重新检讨员额配置，考量机关业务性质与业务流程，合宜安排禁用，避免预算资源之浪费。高志鹏委员等提案12。种苗改良繁殖场523案，业务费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524案，种苗经营事业与改良业务费下委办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25案，种苗经营事业与改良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26案，种苗改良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27案，繁殖技术研发应用下一般事务费减列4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28案，生物技术开发与应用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29案，热带园艺作业实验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530案。行政基本工作维持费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31案，植物品种检定下委办费减列30%。王惠文等提案第13，桃园区农业改良厂532案，业务费物品减列5%。黄伟哲文提案533，业务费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34，作物育种及栽培利用技术研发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文等提案535万，作物生产环境技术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文等提案536万，行政工作维持费减列1/5。廖国栋文提案537万，运输交通设备全数删除。邱义文等提案518万，
交通及运输设备全数删除掉无作为等提案，主决议539案要求同园区农改场于一个月内详细建立原乡特色之农业计划预算用途及费用，送交书面报告之立法院经济委员会邱议员等提案。农委会第14苗栗区农业改良场税入部分540案，使用规费场地设施使用费增列250,000元，邱议员等提案。税除部分541案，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提案。542案，设备及投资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43案，农业科技研发下委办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44案，农业科技研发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45案，防疫检验科研技研发业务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等提案。546案，行政工作维持费减列1/5，廖国栋委等提案。547案，行政工作维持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等提案。548案，交通及运输设备下运输设备全数删除，廖国栋委等提案。15台中区农业改良场税出部分549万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50万设备及投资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51作物改良研究下水电费减列30%，王惠美文等提案。552作物改良研究下委办费减列30%，王惠美文等提案。553作物研究改良下国内旅费冻结25%，王惠美文等提案。554作物推广研究一般事务费减列50万，王惠美文等提案。555坡地农业研究业务费下一般事务费减列40%，王惠美等提案。556基本行政工作维持减列1/5，廖国栋文提案。557基本行政工作维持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文等提案。558一般建筑及设备下运输设备费全数删除，廖国栋文等提案。16台南区农业改良场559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60业务费物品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61作物研究作物环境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文等提案。562农业推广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文等提案。563分厂农业实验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文等提案。546行政工作基本维持费减列1/5，调活动文等提案。565行政工作维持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文等提案。17高雄区农业改良场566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提案。567设备及投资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68农园作物下委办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70作物环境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文等提案。571农业推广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72旗南作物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73澎湖作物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74行政工作维持减列1/5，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75行政工作维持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等提案。576运输设备费全数删除，廖国栋委员等提案。18花莲区农业改良场577业务水电费减列1/5，邱颖等提案。578业务费物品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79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580作物改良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400万，王惠美文等提案。581作物研究环境研究下一般事务费减列30%，王惠美文等提案。582分厂农业实验研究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等提案。583花东地区有机农业发展计划下一般事务费减列20%，王惠美文等提案。19台东区农业改良场584一般事务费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21渔业署及所属585渔业科技养殖研究发展项下养殖渔业生产与管理技术冻结30%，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86第一目下加强海洋渔业资源合理运用及管理冻结1亿元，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83一目下加强海洋渔业资源管理运用下设国内旅费减列3万元，黄伟哲文等提案。582第二目一般行政减列550万元，廖国栋委员等提案。589第三目渔业管理冻结1/10管理委员等提案。530第三目下委办费减列30%，张立昌委员等提案。591第三目下国外旅费大陆旅费各减列10%，张立昌委员提案。592第三目下企划管理冻结20%，廖国栋委员提案。593第三目下企划管理业务费冻结20%，徐永明委员提案。594第三目下渔政管理业务费冻结80万，黄伟哲委员提案。595第三目下大陆地区旅费全数删除，廖国栋委员提案。596案远洋渔政管理及远洋渔业减列，对不起，
渔政管理检列3000万元，远洋渔业检列7000万元，张立善委员等提案597案，第三目远洋渔业管理冻结50%钓鱼活动为等提案598，第三目冻结远洋渔业管理1/5钓鱼活动为等提案599，第三目远洋渔业管理下尾半分减列10%，黄伟哲为等提案500案。第三目远洋渔业管理奖补助费冻结20%，徐永明等提案601案。第三目向远洋渔业管理奖补助费减列600万元，与徐永明等提案602案。第三目向远洋渔业管理冻结20%，王惠美等提案603案。第三目远洋渔业管理冻结20%，张英尚文等提案604案。第三目向远洋渔业管理冻结1/10，苏连庆文等提案605案。第三目向远洋渔业管理冻结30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606案。第三目向远洋渔业管理冻结200万，黄伟哲文等提案607案。第三目向远洋渔业管理委办费WTO 及 TPP 渔业管理谈判策略分析及应应措施冻结50万元，徐永明等提案608案。第三目下养殖渔业管理冻结1/5钓鱼活动等提案609案。第三目下养殖渔业管理渔民及渔船保险辅助计划冻结25%，王惠美等提案610案。第三目下远洋渔业开发冻结20%，孔文基文等提案611案。第三目下休渔奖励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610案。第三目下休渔奖励业务费减列15%，王惠美等提案第613案。三目下渔业用油补贴减列15%，王惠美等提案613案。第三目下渔业用油补贴减列15%，黄伟哲文等提案615案。三目下渔业用油补贴冻结20%，洪文基文等提案616案。第四目渔业发展冻结10%，管明文等提案617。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减列20%，王惠美等文提案第618案。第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减列20%，张英尚文等提案第619案。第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第620案。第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减列2500万元，黄高志鹏文等提案621案。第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减列1000万元，苏正庆文等提案622案。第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冻结15%，廖国栋文等提案623案。第四目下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冻结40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第624案。第四目下彰化渔业开发案进程计划冻结15%，廖国栋文等提案625万。第四目下时空资讯云端落实惠国土计划减列500万元，高崇文等提案626案。第四目下时空资讯云落实智慧国土计划减列500万元，管碧文等提案第627案。第四目下时空资讯云落实智慧国土计划减列40%，张立善文等提案628案。第四目下时空资讯云落实智慧国土计划减列30%，张立善文等提案第629案。第四目下时空资讯云落实智慧国土计划减列30%，廖国栋文等提案630案。第四目时空资讯云落实国土计划冻结40%，王惠美文等提案主决议631案。欧盟执行于104年10月1日指令我国为打击 IUU 不合作第三国警告名单，为顺利置黄牌名单中移除我国于105年7月20日通过远洋渔业条例订定为相关配套措施禁令，如有明确方案，请渔业署于3个月内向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报告。蔡培文等提案第632案。渔业署应确实检讨相关政策之有效性，并有力提高渔船筏投保之比率，落实照顾更多渔民。苏立金委员等提案633案。要求渔业署应积极检讨规划相关因应措施，并积极与他国联系，掌握第一手资讯有关公海领域及他国遭受船籍公司逮捕事件，以保障渔民权益。高志鹏委员等提案634案。强化国际合作打击非法渔船计划指标衡量标准及目标设置中，远洋渔船派遣观察员之涵盖率期望能达5%以上，为其快进使观察员涵盖率达到预计目标，原要求渔业署应技术检讨并调整观察人力配置。高志鹏委员等提案635万。要求渔业署应加强渔船监控管理机制，并加速办理各项渔业升级转型措施，以符合国际规定标准。高志鹏委员等提案第636万。休渔奖励计划对于渔业资源富裕及节育减碳有并无显著成效，提案要求渔业署重新检讨政策与配套措施，加强渔业资源保育及节能减碳之观念。高志鹏委员等提案637万。渔业署应积极了解不同吨级渔船保险投保意愿低落的原因。邱议员等提案第638，要求渔业署并辅助台东县政府与富冈渔港设灯塔措施，保障渔民海上权益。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639案。动力渔船所有人投保渔船保险安全恐惧日趋减缓，宜加强推广措施，协助渔民参加渔船保险。要求渔业署一个月军力改善计划送交本月经济委员会。廖国栋委员等提案640案。呼吁政府正视渔业发展及渔民权益，协助渔民提升整体渔业发展环境。廖国栋委员等提案641案。呼吁政府具体作为，捍卫渔民权益，对外谈判要能够保障我国渔民权益，协助渔民干预处理各国国际干扰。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642案。建议渔业署积极作为，能协助
原九孔养殖区能使用现行种苗来富裕，增加土地使用价值及更可增加鱼殖养殖的收益。廖国栋委员提案第634案，农委会渔业署对东部地区渔业转型为观光休息及产业仍不够积极，请渔业署或者地方渔政单位全盘全岛及渔港用途。廖国栋委员提案第644案，避免渔业署协要求渔业署协助并补助台东县政府大力大武渔港、长滨渔港相关措施，避免渔港因淤积湿地作用导致渔民生计无法受到保障。廖国栋委员提案第645案，渔业多元化经营建设计划前期作业有欠周周，应积极研磨改善，避免政府新建大量公共设施就未能使用成为文字馆。提案要求渔业署一个月具体检讨报告送交立法基金委员会。廖国栋委员提案第646案，要求农委会渔业署一个月内拟具保护渔民基金，如系在公海发生他国扣押我国渔船、海盗勒索之事情，由政府代垫相关保证金之后，再透过国与国之间协议取回相关款项，切实保障渔民的权益。廖国栋委员提案第647案。渔业署就渔村社区振兴相关计划应否农村再生计划中区分独立编列预算执行落实渔村经济振兴与生育率提出评估报告，管碧玲委员等提案648案，根据强化国际合作打击非法渔船计划指标衡量标准及目标值，远洋渔船派遣观察员之含购率需达5%以上，请尽速检讨其已符合需求。陈明文等提案649案，要求农委会渔业署应加强关注该海域动态，并协助与维护渔民与渔船之安全。张立善委员提案第650案，要求农委会渔业署应检讨现有政策以符合国际标准规定，并加强渔船监控管理机制，提升我国远洋渔船自主化管理健全观察员制度。张立善委员提案第651案，为保护渔民生命安全与作业权益，避免各国横蛮无阻的侵犯，请农委会于一个月内规划常态性保育计划，是经济委员提出专案报告。孔文吉委员提案第651之1案，行政农委会渔业署应于105年7月开始示范沿海推动渔获申报，是渔业管理的重要指标，并没有南并没有设置港口报员等等，针对该改善的政策尚有可进之处，请渔业署一个月内提出相关措施，送交立法经济委员会。提案人是苏志芬委员等提案第654。21。动植物检疫防疫署及所属652案，防疫检验技术研发及推动农业科技产业全球运作及导入健康风评估科技及全球卫生安全等事项子计划各冻结10%，管碧玲委员提案第653案，第一目整合与提升我国食霉性疾病及其病原监测防护网。检列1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654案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科技安全全球运输委办费检列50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655万第一目下推动农业科技安全全球运输委办费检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656万第一目下导入健康风险评估科技全数删除，张立善委员等提案第657案第一目之下导入健康风险评估下委办费检列200万元，黄伟哲委员等提案第658案第一目下全球卫生安全减列10%，并冻结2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659万，一目下全球卫生安全减列10%，王惠美委员等提案第660案，一目下全球卫生安全减列10%，张立善委员等提案661案，第二目一般行政业务费物品减列5%，黄伟哲委员等提案662案，第三目动植物检疫防疫管理下委办费减列1000万元，高崇文等提案第663案，三目植物防疫检验业务减列15%，张立善委员等提案664目。按第三目下植物防疫检验减列15%，王惠美等提案665万，第三目下植物检疫防疫液化奖补助强化健康农业之农药使用管理工作及伪劣农药奖励金减列100万元，苏正清委员等提案666万，第三目下动植物防疫检验业务补助费强化健康农业之农药使用管理工作及伪劣农药伪劣农药奖励金减列10%，张立善委员提案667案，第三目下强化健康农业之农药用物使用管理工作及伪劣农药奖励金冻结140万，陈明委员提案第668案，第三目下强化健康农业之农药使用管理工作减列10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669万，第三目下植物防疫业务下
奖励及慰问减列5%，黄伟哲文等提案第670案第三目下职务检疫防疫业务委办费冻结25%，王惠美等提案第671案第三目下屠宰卫生业务检查冻结25%，王惠美等提案第670案第三目下屠宰卫生检查业务委办费减列650万冻结5000万，黄伟哲文等提案670案第三目下屠宰业务检查卫生业务委办费冻结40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第9674案。为避免防疫检疫机制出现漏洞，动植物检疫防疫局应强化卫生检查作业及违反查缉工作，以确保防疫机制周全。苏正清委员等提案675万，要求防检局积极建立完整系统性监测系统，确保防疫机制之健全。高志鹏等提案676万，为保障国人食用安全健康，原提案要求分联积极研磨各项，并加以宣导，以改善农药品质、抽烟不合格率及伪药高居不下之问题。高志鹏委员等提案677万，提案要求分联局严格执行屠宰卫生检查工作，加强违法查缉，以确保防疫机制之健全。高志鹏等提案22，农业金融局678案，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费减列106000元。廖国栋等提案679万，第二目基本工作行政维持物品减列5%，黄伟哲等提案第680案第二目国内旅费减列20000元，黄伟哲等提案681目第三目农业金融业务下农业金融教育及资讯委办费全数冻结，蔡培慧委员等提案682案第三目委托民间办理从业人员教育训练冻结58万6000元，徐友明等提案683案第三目农业技术金融教育补助奖补助费减列20%，王惠美等提案684案第三目农业金融教育及资讯奖补助费减列20%，张先生等提案685万第三目农业金融机构管理冻结20%，王惠美等提案686第三目农业金融机构管理下奖补助费减列112万3000元，廖国栋等提案687案第三目补助全国农业金融金库公司办理农渔会信用部等业务减列10%，苏立新等提案688案第三目补助偏远地区离岛及渔会信用部购置自动柜员机与新设信用部购置资讯业营业设备冻结10%，黄伟哲等提案689案第三目农业金农业融资及金融法令下业务费冻结167000元，徐友明等提案690案第三目对财团法人农业信用保证基金捐助减列7000万元，高志鹏等三人690案第三目对财团法人农业信用基金保证捐助减列281万1000元，黄伟哲等三人提案690案第三目财团法人农业信用基金保证捐助冻结1/5，廖文等提案693案第三目对财团法人信用基金信用保证捐助冻结20%，张先生等提案694案第三目对财团法人信用基金保证金捐助中冻结20%，王惠美等提案主决议695万，请农经局落实对农业农信保证对农信保基金之监督管理考试，并停发三节福利金以正官增。苏正清等提案第696案，依农业金融局补助全国农业金融库办理全体农渔会信用部之辅导及查核次数，为全国农业金库辅导及查核次数逐渐减少，又全体农会信用部放余情形略有恶化，为其改善放款有比例，也要求提供将农经局加强管理监督。高志鹏等提案第697案，要求农业金融局在农业风险管理的概念下，评估由农经局主导农保的条件可行性，并一个月提出法案，叫经济委员会蔡培慧等提案698案。农保基金2020-2021年度人事费均编列三节福利金，原要求农经局确实检讨停发，以符合立院之决议要求。陈明等提案699万，为避免农渔会信用部财务状况恶化持续，提案要求农经局加强监督辅导及管理。陈明等提案第23，农粮署700万，农粮科技研发、农粮管理两项各减列5000万元，张先生委员等提案第701案，农粮科技研发冻结1,3537万9000元，蔡培慧等提案702案，第一目农粮科技研发下奖补助费减列委办费各减列30%，张先生委员等提案第703案，第一目下农粮作业产销技术研发冻结20%，廖国栋委员等提案第704案，第一目下农粮作业产销技术研发业务费减列100万，黄伟哲等提案第705案，第一目下金石农粮统计调查方法与应用冻结93万6000元，徐友明等提案第706案，第一目下作物环境研发减列10%，黄伟哲等提案第707案，第一目下农产加工科技研发减列5%，黄伟哲等提案第707案。
八第一目下农产加工科技研发冻结50%料物的等提案第709万，第二目一般行政减列100万元料物的等提案第170案，第三目农粮管理企划管理减列冻结1/2拆本后等提案第711户，按第三目企划管理业务费冻结3,348,000元续用名等提案第710万，第三目办理农粮经查办理农粮情。办理农粮情调查资讯系统等系统及农产品生产成本调查系统维护冻结1/5调部等问题啊。第713第三目下作物生产管理冻结1/2拆配等提案，第714案第三目下作物生产管理冻结20%调动等提案，第715案第三目下农业资材管理减列15%黄伟哲文等提案，第116案第三目下农业资材管理减列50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第717案第三目下农业资材管理冻结25%张文尚文等提案，第718案第三目下农业资材管理冻结25%王惠美等提案，第719案第三目下农业资材管理冻结8,312万徐友明等提案，第723第三目下农业资产管理冻结20%调物动等提案，第721第三目下农业资产管理冻结20%徐永明等提案，第722第三目下农业资产管理下奖补助费冻结20%孔文吉等提案，第723第三目下抽验田间集货场疏散并列管最终不合格者之安全农药辅导冻结2,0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第724第三目下抽验田间集货场疏散并列管最终不合格者之安全农药辅导冻结1/5调物动等提案，第725万第三目下办理辅导吉恩普结合生产追溯条码之蔬菜供应学童午餐及农粮产品追溯安全及重销辅导计划冻结4/4黄伟哲文等提案，第726案第三目下举办有机农业认证法规及有机作物栽培等工作冻结1,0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第727案第三目下举办有机农业认证法规及有机农作物栽培等工作冻结30%张立胜等提案，第728第三目下补助华东地区有机农业发展计划减列1,500万元高中盟等提案，第729案第三目下运销加工管理减列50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第730案第三目下运销加工管理减列冻结25%王惠美等提案，第730案第三目下运销加工管理冻结25%张立胜文等提案，第730案第三目下运销加工管理冻结20%徐永明等提案，第730案第三目下运销加工管理冻结20%廖国栋等提案，第730案第三目下运销加工管理下土地租金减列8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第730万第三目下资讯服务费减列15%黄伟哲等提案，第736案第三目下奖补助费冻结20%孔文基文等提案，第737案第三目下强化农产品运销效能计划冻结1/3拆配位等提案，第738第三目下办理夏季蔬菜滚动式仓储减列30%其余全数冻结张立胜文等提案，第739第三目下办理夏季蔬菜滚动式仓储减列200万元地冻结1/5管碧丽文等提案，第743第三目下办理夏季蔬菜滚动式仓储冻结500万元陈明文等提案，第743第三目下办理夏季蔬菜滚动式仓储冻结1/6廖国栋文等提案，第742第三目下辅导酿造发酵及农村美酒产业活动宣短冻结232,000元徐永明等提案，第743第三目下办理农田秋快图资讯维护更新计划冻结42,500元徐永明等提案，第743第三目下业务费一般事务费减列50万元黄伟哲等提案，主角一多元化及精致化稻米产品预售工作室使米食产品多元化发展最具关键之措施，农粮署应积极推动针对酿酒用及各种米制所需之稻米品种育种计划扩大育种计划规划之规模，并提升稻米品种之品质与精致性，原要求农粮署三个月内向经理委员提专案报告蔬菜培位等提案，第746万农粮署应完整建构蔬菜价格与储存机制报告，掌握农产品交易制度及市场进行于两个月内向立法经理委提专案报告，苏正清委等提案，第747案农粮署同期推动台湾农产品追踪数条码与吉原谱涵盖多有重叠，要求农粮署积极检讨吉原谱安全蔬菜标准的政策有无效益，焦志鹏等提案，第748案农粮署资料统计辅导安全用药奖刑仍待加强，要求农粮署积极检讨相关辅导措施保障民众食用安全，高志鹏等提案，第749案农粮署办理辅导有机农产品
检验作业及有机设有机场、有机农场，并建立有机庄内农夫市集等事宜，为茶农粮农署103年至105年8月间办理有机农场抽验情形品质不合格率由1.03%上升至1.78%，要求农粮署加强办理宣导及相关讲习、高志鹏等提案。第750案，为落实平稳菜价之政府目标，要求农粮署积极了解以管控各时节蔬菜种植量。高志鹏等提案。第751案，要求农粮署三个月内拟具台湾清真食品认证相关规范。廖国栋等提案。第752案，建请农粮署能积极配协助东部地区受灾后尽速修复农业设施损毁部分。廖国栋等提案。第753案，建请农粮署持续努力并投入资源，扩大在东部地区及原乡地区有机农业发展。廖国栋等提案。第754案，请农粮署采取有效作为，让产销机制能正常运作及解决农业人力缺乏问题。廖国栋等提案。第755案。有鉴于今年天灾造成国内市场价格波动大，造成民怨，此时国际农产品价格尚属低档，一旦国际农产品价格高扬，我国急需进口时，造成国内通货膨胀，危及我国物价安全及影响人民生活，基础上属于及早准备，并建立我国粮食安全及合理的安全工作。六的问题提案。第756案，农粮署103年至105年8月底有机农粮、有机粮产品及加工查验工作作业程序，有机农产品的抽验情形。抽验品质不合格率逐渐上升，为避免农民在不晓得情况下使产品受到影响，请农粮署一个月内就上述问题拟举相关措施报告，送交立法经济委员会调动等提案。第757案，依据 Google Play 民众回馈意见，反是对该系统极为不满，要求农粮署于一个月内修正 APP 行动软体，同时加强对民众宣导。廖国栋委员提案。第758案，要求农粮署原住民委员会共同凝聚华东地区原住民族传统特色作物有机栽培推广计划，同时推广有原住民有机传统野菜产区，让原住民农户有更好的收入经济。廖国栋委员提案。第759案，发展为维护华东地区景观发展，离山倡议有机自然生态反推广华东地区有机农业园，要求农粮署于三个月内凝聚华东地区离山倡议生态法推广园区相关评估活动，送立法经济委员会。廖国栋委员提案。第760案，外销居冠的金针菇在去年年口锐减50%以上，显见农委会对于重点产品外销危机掌握不够，如何协助菇类产类升级，维持高品质一体菌种及防范菌种污染等智慧生产园，要求农委会于三个月内结合产官学资源，并严厉对策，送立法经济委员专案报告。邱毅莹等提案。第761案，今年9月马拉基的台风连续来的价格输入更是高居不下，造成民怨沸腾，全店政府调节不是直接原因不够了解，因此向立法经济委员提出说明报告，口问经济委员等，宣读完毕。所有包括新增的全部列完了哈。请宣读。请不用宣读。那所有议案宣读完了哈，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到休息半个钟头用餐，好，然后到1点钟。没办法，因为我刚刚答应人家，休息到1点钟，然后开始审查。那要沟通的，赶快这个时候去沟通一下哈。把委员叫起来，免得吵，睡午觉睡着了。